用一句话诠释金庸先生笔下的小说侠客行，那肯定是开局一条狗，装备全靠捡。01版内地拍摄的侠客行在当年播出时饱受诟病，单是浮化道具都被无数观众高呼辣眼睛，很多人看过首播后都选择了弃剧。但当一部分观众坚持看下去后，惊讶地发现此剧无论是剧情结构还是武术指导，即便在当年武侠剧神仙打架的年代，都绝对算得上是一部上乘之作。时至今日20年过去，只要提及到侠客行，大家都会想到那个憨厚率直的狗哥。好了，这里打不死你了。我满脸鲜血看向眼前的少年，少年见一个凶恶的老者要和自己抢夺烧饼，少年被吓得屁滚尿流。老者在追逐间抓住了少年的小腿，少年嘴角打颤，没想到对方为了一个烧饼脸上竟是充满了杀意。我要割开你的肚子挖出来。老者激动之下拔出身上插着的刀刃，由于鲜血迸发让其口喷鲜血，随后向着地上缓缓倒去，而少年也由于惊吓过度晕倒在了原地。夜里，武林中的侠侣黑白双剑来到此地，他们看着老者身上的刀痕，猜想应该是漠北横行的金刀寨所为。二人以为传说中的武林至宝被对方抢到，随即朝着城外追去，却不想传说中的宝贝竟在这个平平无奇的少年手中。次日一早，少年醒来之后饥肠辘辘，他大口咬向手里的烧饼，没想到里面居然藏有一块硬物。只见他刚拿出饼内的铁片，一大伙武林人士竟然将他团团包围。霎时间，武林中各路好手为抢夺一块铁片大动干戈，少年也被众人吓得嚎啕大哭。只因这个铁片便是传说中的玄铁链，只要得到此物者，便可以求中原第一高手谢烟客实现一个愿望。凡求玄铁链者，乃有金币应之。这些年以来，武林中人为夺得玄铁令厮杀不断。前几日伪装在小镇上卖烧饼的吴道通，便是由于怀璧其罪而被人杀害。此时黑白双剑回到此地，两人在武林中素以侠义著称，但在绝对的利益面前，三方人马却再次开始抢夺宝物，任哪一方都不能抢占先机。而就在几方鹬蚌相争之时，一个人影却是从空中急速掠过，只见他以绝顶的轻功将少年一把掳走而去。是他，所来之人便是玄铁令的主人，中原第一高手谢烟客。谢烟客本来还担心少年被他人指使，利用玄铁令来胁迫自己，哪想眼前这个少年竟啥也不懂，就犹如一个普通的小叫花子。谢烟客窃喜，以为自己年轻时赠出的最后一枚玄铁令可以如此轻松的收回，却不想一把弯刀竟是拦住了少年的去路。朋友，且慢。作为武林中年轻的一辈，金刀寨少主及雪山派的众人并没有见过谢烟客本人，以为对方也是来抢夺玄铁令，众人对其群起而攻之。但见谢烟客轻松躲过他们的利刃，单以赤手空拳便将他们打得抱头鼠窜，又见他拳拳到肉却是适时收力，只是避其锋芒后将众人的宝剑环抱，在震飞数人后又将他们的武器插入了黄沙之中。尊驾，莫非就是玄铁令的主人吧？正是。听到谢烟客的威名，金刀寨的少主立马鞠躬道歉，而谢烟客此时手指众人，斥责他们为了玄铁令滥杀无辜。但见一个雪山派弟子却上前说道：我们技不如人，输了都输了，痛痛快快吃我一剑就死了。话音一落，谢烟客就要成全对方，只见他踢起地上的宝剑教训此人，对方的衣裳立马破碎出一个大口，可他的身上竟是纹丝未动。如此精湛的剑法让旁人不禁瞠目结舌，雪山派的女侠花万子心知不是其对手，剑硬的不行便开始玩起了软招。既然玄铁令是被这个小叫花子所得，他便利用美色响令旗将玄铁令转让。谢烟客大怒，一掌将他击飞后带着少年离开此地。但此时的谢烟客万万没有想到，眼前这个少年才是最为难缠之人，他将被此人改变自己一生的人生轨迹。你叫什么？我叫狗杂种。就什么名字啊？大悲老人背着一套少林内功匆匆赶路，没想到此地早已被歹人种下埋伏。虽然被对方偷袭，但他凭借过硬的武功挽回了局势，使出的少林龙爪手，就连一旁的谢烟客也十分佩服。可哪想这些歹人丝毫不讲武德，他们居然事先在坟头里埋藏炸药，大悲老人被其炸伤，加之在对方轮番攻击下终于败北，被一刀钉在了木桩之上。二狗子见状上前挡在了大悲老人身前，面对一帮恶徒的恐吓，在他面前连砍36刀竟丝毫没有退缩，这倒让谢烟客对二狗刮目相看。他在远处放话让二狗求自己，用玄铁令的愿望便可以帮助两人渡过难关。而长乐帮的几人一直对二狗留守，也是因为早已察觉到了这个强大的存在。但见大悲老人拉住了二狗，说到自己命不久矣，让他把这个愿望留到以后干一件大事。长乐帮几人则在认出谢烟客后借坡下马，匆匆地离开了此地。事后大悲老人将顶级道具送给了眼前的少年，同时感叹自己穷极半生都没有参透其中的武学，不想少年在帮其包扎伤口时随口的一句竟然让他在死前参破了武学的真谛。是伤就得包，不包还是伤。终于想通了。
大悲老人带着释然离开了人世。谢烟客打开宝盒后发现有十来个泥人，但这只是一套少林派的入门内功。他带着二狗继续赶路，中途遇到一个男子带着一对骆驼，他本想去向对方借一头骆驼骑行，不想对方竟是塞北的骆驼王。骆驼王收了金刀寨的银两来此地捉拿二狗，他利用骆驼群表演帽子戏法，倒是让谢烟客吃下了数招，但在绝对的实力面前，骆驼王不仅被对方打伤，就连骆驼也被两人骑走，当真是赔了夫人又折兵。但见此时谢烟客独自骑着骆驼，他又要二狗来求自己，不想二狗从小被其养母打骂，骨子里早已养成了一种坚韧的性格。我妈妈常说，人家要是不想给你，你求人家，人家也不给你的。之后两人来到客栈吃饭，大鱼大肉的抬上了酒桌，听到母犬的叫声，阿黄跑向门外，但这却还是金刀寨父子俩的阴谋。他们骗二狗说会帮其寻找母亲，便拐带他来到了金刀寨里。在辣条和烤面包的招待下，二狗果真就相信了两人。而金刀寨的安氏父子如此煞费心机的想要拿到玄铁令，只因想求谢烟客帮他们化解不久后的侠客岛危机。30年前，海外一岛屿上的两个使者来到了中原，他们邀请武林各派的掌门前去侠客岛喝腊八粥，可凡是去往岛屿之人竟无一返回，拒绝接令的人更是被惨遭灭门。在两个使者高强的武功面前，中原各派的武林人士不堪一击。如今侠客岛邀请之期将至，武林各派的掌门都想尽办法应对。另一边，谢烟客酒足饭饱后发现二狗消失，他来到金刀寨一把将其掳走，气得安寨主险先当场去世。见那么多人想要控制二狗，未免二狗被他人利用，谢烟客便把他带到了一处悬崖之下。这就是摩天崖。在大明中期，少年时期的二狗在无意中捡到了武林至宝玄铁令，此令可以让中原第一高手谢烟客为其办一件事，但前提必须是得相求于他。而当谢烟客发现手持令牌的竟是一个小叫花时，本以为对方的要求会极为简单，不想这个孩子从小却被其母亲教导无论如何绝对不会求人。为了防止少年被武林中人利用，谢烟客连哄带骗把对方带到自己的住所，在一处山巅的悬崖之上。而二狗因为不会武功，他又不愿开口恳求对方，只得在山上暂住下来。3天之内，我一定设法杀了你的哥哥，然后把你也宰了。谢烟客当年曾发过誓，不会伤害手持玄铁令的人，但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即便二狗每日都照顾他的饮食起居，他还是觉得二狗的令牌会是以后的心头大患。他见二狗每日都在玩弄大悲老人赠送的内功泥人，便将此功倒行逆施向其讲解，还故意不教授对方阴阳调和之法，目的便是想让对方日后走火入魔而亡。时光荏苒，8年的时间转眼而逝。谢烟客在前3年让少年主练阴维和阴交两脉，由于没有少阴少阳的调和，二狗体内凝结了一股阴寒透顶的真气。后面几年，他又让二狗主修九阳诸脉，至于阴阳兼通的任督两脉，却非那少年此时的功力所能练。如今二狗的身体每况愈下，时不时便会大感体内忽冷忽热，疼痛不已。谢烟客以为自己终于就要得到解脱，却不想由于狗哥有一颗赤子之心，他在这样的阴差阳错下竟是练成了绝世神功。这日，谢烟客在崖上继续修炼绝学避真清掌，但见山势滚动，强大的内力随之激射，显然他的专属神功已然练成。而就在他高兴之时，长乐帮的众人却是来到了摩天崖上，竟是来此寻找他们失踪多日的帮主。诸位莫非是？谢烟客寻思这山崖上可只有自己和两个狗子，他以为对方是有意找茬，但方才他修炼武功时已经耗尽了70-80%的内力，全力的一掌竟被对方轻松接下。老夫刚才练功元气已尽，不陪你们玩了。事后长乐帮众人在空地上找到了二狗，此时他体内的阴阳二气已经达到了峰值。在昏迷之下，二狗被众人带回了长乐帮，就此开启了他人生的逆袭之路。长乐帮里，美丽俏人的叮当每晚都会来陪伴二狗，而在白天还有一个漂亮的侍婢对其悉心照顾，就连帮中兄弟的老婆都时常会来给他送上福利。过来吗？哦，能有这样的待遇，只因二狗被他们误认作是了石中玉。石中玉是侠侣黑白双剑的儿子，从小被父母送到雪山派求学，但此人极为的好色。他在1年前偷看雪山派掌门的孙女洗澡，致使掌门孙女不堪受辱而跳崖自杀。石中玉的师父封万里受掌门迁怒，被其斩去一臂。而雪山派的众人为了捉拿这个逆徒，便开始在武林中到处寻找石中玉。王贤弟，但让他们一定想不到的是，石中玉在阴差阳错间误入了长乐帮前帮主司徒横的密室。此时侠客岛的邀请之期就要来临，任谁都不愿意做这长乐帮的帮主。司徒横在与帮中几大长老争执中被他们误杀，石中玉则在被海石的连哄带骗下坐上了这帮主之位，其实也就是为了让他去应对侠客岛的死亡邀请。这日斩堂主无法再忍受头上的绿帽，他见帮主走火入魔痛苦不已，对其狠狠地说道：也太不讲江湖义气了，竟然勾引我的妻子。说罢斩飞一掌击在二狗的胸口，不想却是被其体内冰火真气射住。斩飞大怒，随即操使着全力使出了铁砂掌。
被海石的心里万万没有想到，二狗被铁砂掌偷袭后不仅没事，还意外地打通了任督二脉。太好了，帮主的任督二脉都打通了。此前二狗被冰火真气折磨多年，由于怀揣着一颗赤子之心，这让他把冰火真气练到了一个恐怖的高度。如今在外力的作用下，他体内蒸封的真气竟然水火共济，才二十出头的年纪，就连被海石都被气恐怖的内力为之震慑。次日一早，二狗醒来后神清气爽，他见事件要为自己端盆洗脸，便说道要自己来，不想接触到铜盆后竟将其瞬间压扁。事件见状大惊，还以为二狗对自己色心大起。你的衣服湿了，我给你擦吧。此时的二狗还无法控制体内的真气，他上前关心，却让对方感到了深深的恐惧。事件拿起宝剑威慑二狗，在惊恐之下跑向门外，但其刚才已然受到了震伤，刚到庭院便晕了过去。房间里，狗哥对自己的异样也摸不着头脑，准备坐下板凳却煞时炸裂。此时展堂主的老婆再次赶来，他为就被关押的展飞便来献媚二狗。帮主，我伺候你来了。二狗被眼前这个荡妇完全整懵了，他要二狗给自己按摩，二狗听话照做，也不知道待会他还能否收敛得住真气。事后二狗来到了展飞的房间，展堂主前几日刺杀帮主，按照帮规本来是要处以死刑，但昨夜二狗却是下令放了对方，这让帮中的兄弟大为震惊，皆以为是帮主要让展飞生不如死。而他们之所以会如此设想，只因当初石中玉做帮主时乖张暴力，还到处欺辱良家妇女。此番三人见帮主来到展飞的房间，自然而然地以为是要来折磨对方，没想到二狗开口便是说道：展堂主，你的妻子真不错。此言一出伤害不大，侮辱性却是极为强烈。但见二狗解开展飞手上的绷带，说到震断他的手臂极为抱歉，他把展飞的手臂抱在怀里，由于体内真气的外泄，不一会竟是治好了展飞的断骨。帮主，你在用真气？展飞见状完全懵了，自己刺杀帮主，对方不仅不怪罪，竟还动用真气为自己疗伤。就在他感动的要表露忠心时，二狗却是说道：你还叫你妻子来服侍我，这情谊要不是好朋友是做不出来的呀。这日二狗拿起大杯老人的泥人把玩，无意中竟是捏碎了泥人的外衣，只见泥人中竟然还有一套高阶的内功，这便是大杯老人一直无法参透的秘密。此时雪山派的众人来到了小镇，花万子在打听之下得知长乐帮近两年新上任一位实性帮主，此人年轻好色，正与那石中玉的脾性如出一辙。花万子决定夜探长乐帮，不料却被长乐帮的陈堂主抓了个正着，两人打斗间，花万子被其打伤右腿，并被关在了长乐帮的地牢中。这不是雪山派的寒梅女侠花万子吗？二狗小时候见过花万子，他让众人放了对方，但花万子出来看清二狗后，自然而然地把他认作是了石中玉。果然是你。是我呀。石中玉在雪山派之时变色名昭主，此时二狗说道要为花万子看看伤口，却不知对方的伤口竟在大腿之上。让我看一看吧。你狗改不了吃屎。花万子气急，碍于对方人多势众，他在回去后便召集了雪山派的人马。而雪山派的众人从西北来到江南后苦苦寻找了两年，一路的奔波让他们对石中玉早已恨之入骨，而二狗哪里见过这种阵仗，众人的注视让他变得颤颤巍巍，见到对方队伍里竟然有他的熟人，二狗高兴地说道：花姑娘，哎，你怎么又来了？你大腿上的伤好些了吗？还疼不疼啊？花姑娘，你大腿上的伤好些了吗？还疼不疼啊？仅凭一句话便让两大帮派立时开打，他便是侠客型的嘴炮王者二狗子。此时雪山派的白万剑带着人马捉拿石中玉，见二狗与石中玉有八九分相似，但行为举止却是异常乖张，白万剑便决定先确定他的身份。他问到二狗曾师承何门何派，二狗却说到自己从小在乡下要饭，又问他难道忘记了凌霄城的雪山派，不料二狗开口却是反问道：凌霄城是个什么东西啊？这话倒是把长乐帮的众人吓了个机灵，但雪山派的几人显然不想有失风度，只见一个师兄阴阳怪气的回击：在石帮主念里，我们雪山派弟子一个个都是一文钱不值嘛。感觉自己说错了话，狗哥立马起身解释，他第一次在那么多人的注视下发言，不免紧张语塞，想到先前与谢烟客在集市买大米时，米铺老板曾说过越好的东西越值钱，狗哥两眼放光，竟然又看向了花万子。哎，花万子，花姑娘就值钱得很呢。听我说谢谢你。哦，值好多好多银子。闻言雪山派的众人怒火中烧，只见他们摆起剑阵立时围住了二狗，二狗这才反应过来方才又说错了话，于是他反其道而为之，立马开口解释道：就算花姑娘不值什么银子，便宜得很贱得很，那也用不着生气呀。
见弟子们打嘴炮竟然被对方完败，白万剑选择了亲自出场，他与二狗当面对质，说起对方在雪山派的往事。一旁的被海石这才得知，石中玉原来是黑白双剑的儿子，但他可不担心二狗的身份被识破。当日他把二狗带到长乐帮时，便在二狗的身上伪造了与石中玉一模一样的疤痕。此时白万剑要二狗说出自己的真名，耿直的小伙直说自己叫二狗子。雪山派的众人哄堂大笑，却见狗哥上前说道：有什么可笑的，这名字虽然不好听，我妈起的，当年要是你妈叫你狗杂种，你便也是狗杂种了。一个雪山派的弟子再也受不了了，霎时间拔剑起身飞向二狗，但见二狗情急之下随手一挥，此人被一股强大的气劲击飞数十米远，嘴里大口吐出鲜血，显然是受了不轻的内伤。白万剑也终于看出石中玉他喵的在长乐帮学了点功夫，如今居然跟他们在这里扮猪吃老虎。只见他此时起身出剑击向牌匾，剑气所过之处竟是留下一朵梅花。说到当年石中玉逃跑时被雪山剑法击中大腿，此时他的腿上必然留有一处梅花状的疤痕。你们想看我们帮主腿上的剑疤？我们帮主想看贵派花小姐大腿上的剑疤？这里人多不方便，不如让他们回到房里去互相的看一看，你们说怎么样？这样的好事自然轮不到二狗，但他也毫不避讳，就在这大厅之上撸起了裤脚。而在被海石的操作下，他的大腿上当然会有个梅花印子，这是让二狗不免怀疑起了人生。此刻他开始在想自己到底是谁，会不会真是自己的记忆产生了扭曲。但见白万剑突然发难，他的宝剑弹在狗哥身上却是毫无反应，可发呆的二狗丝毫没有还手的意思。而此地虽是长乐帮的总舵，白万剑用二狗当人质，在同伴的帮助下踩着一个三足巨鼎离开了此地。对，深夜白万剑为了绕开长乐帮的岗哨，带着人马选择换行改走水路，但这附近一带可都是长乐帮的地盘，邱堂主在次日清早便追上了他们。只见双方在船上激战，两派的帮众被砍死砍伤，二狗于心不忍，他凝结内力冲破穴道，随后来到船舱救下了身处险地的邱堂主。邱堂主见罢极为感动，下跪说道要为二狗赴汤蹈火。二狗却说道生命诚可贵，如果大家为了自己以死相拼，还不如把自己先杀了。此言倒是让白万剑对其刮目相看。事后二狗让邱堂主等人离开，自己则心甘情愿地与雪山派回去，却不想此行长路漫漫，武林中各股势力都对其虎视眈眈，而二狗哥也即将迎来新的一轮奇遇。一帮大汉在此地开心赌钱，这个老头上前想要加入他们。没钱？没钱赌你脑袋。老头听罢竟然点头说好，还问到自己的脑袋值多少。我来，你看，20两银子吧。老头掐指一算说道再加2两，不行加1两也行。对面的大汉却以为他来找茬，不耐烦的凶道：少废话，20就20，你懂不懂？不懂就滚。20就20。但见老头坐下后神色一冷，犹如换了一人，也不和对方墨迹。老头开局便全部压中豹子，他挑动烟杆打向头中，头中立时在空中旋转并发出嗡嗡的声响，在众人眼前转动一圈后，头中又回到了老头的烟杆上。这时老头翻动烟杆将头中扣于桌面，大汉见此早已心急难耐。豹子！见老头不是凡人，大汉只得掏出银子，但对方的目的压根就不是钱财。丁步三一把抓住大汉的手臂，目的便是想问出途经此地的雪山派信息。另一边，二狗被雪山派的人带到一个隐秘据点，一个师兄弟用烤鸡戏弄他，二狗看向剑尖的烤鸡却大笑道：哎，阿黄最爱吃这烤鸡肉了。阿黄？阿黄是谁？阿黄是条狗，我的大黄狗。几人闻言手里的烤鸡不再香了，他们上前要教训二狗，白万剑却是出手阻拦。他说到长乐帮一战损兵折将，全赖雪山派弟子平素狂妄自大，趁今日在此地休息一天，他让雪山派的几名弟子比试一二，自己则给大家指点武功。一旁的二狗听声辨位，几招不过却听出两人的不足之处，他所想的地方竟与白万剑的所指如出一辙。此时任谁都没有想到，这二狗他喵的居然还是个剑修的天才。白万剑在院子里教授大家武功，二狗冲破穴道则在房间里偷学。由于他有着一颗赤子之心，很快便入定进入了忘我的世界。在神识的空间里，他与白万剑招招对垒，转眼便把雪山派的8863招尽数学会。白万剑瞥眼看到正在偷学的二狗，他一剑刺在房梁便要进门斥责对方，但见此时叮当与丁步三躲在房顶偷看，而黑白双剑夫妇竟也闻风来到了此地。原来是玄素庄二位庄主，天下第一政治大侠到了。白万剑自然知道两人所来的目的，刚见面便给他们戴上了一顶高帽。黑白双剑虽是武林中知名的侠侣，但自己宝贝儿子的性命在别人手上，他们也顾不上什么江湖道义，立时便与对方在场中激斗。夫妇两人剑法配合多年，心意早已相通，白万剑不是其对手，心中自然不服，说到再来一个雪山派高手必然可以打赢对方。但见此时狗哥以拙劣的轻功跳了下来，竟然是要加入白万剑一方，与石青夫妇二打二比试。你们少个人比不成剑吗？我和白师傅联手凑凑热闹，
敏柔以为二狗是自己的孩子，眼神里尽是柔情，而狗哥小时候也确实见过对方。在他拿到玄铁令的小镇，当初敏柔因可怜狗子还给过他一锭银子，这才让二狗看见两人觉得格外亲切。咱们四个人二对二研讨武功，点到为止。话音一落，二狗拔剑便冲。他虽学会了雪山剑法，却不能灵活运用，但其仅凭内力便让剑气横飞，一旁的众人皆被看傻了眼。这剑气像空拳来风，这小子出招就有剑气。剑一家三口如此认真，白万剑也拔剑而上。他与石青在场中激斗，而敏柔则带着二狗打到了房间。但见敏柔的剑里竟是对儿子的关爱，显然是以鄙视为名，实则是在教授儿子剑理。此战从白天打到黑夜，石青与白万剑一直难分胜负，而房里的二狗却是一个不小心撞在了剑上。敏柔惊诧，但就在他出门呼救之时，房里的二狗却神不知鬼不觉地消失了。啊，人呢？人呢？另一边，在西北的长乐帮分舵，仅凭一个眼神便可以看出，此人就是真正的石中玉。石中玉当日得知被长乐帮利用后，便一路向北逃亡。如今由于消息的闭塞，他又以威服为名，来到这西北分舵当起了老大。在摩天崖上，谢烟客时隔三个月后再次回来。谢烟客当日让二狗逆练内功，他估摸着时间，二狗此时应该已经八比 Q 了。嘿嘿，黄小杂种，我来给你哥哥狗杂种收尸来了。这一人一狗在山间搜寻半日，却是找不到二狗的尸体。在一处草堆里，谢烟客找到了二狗当日给他留下的口粮，心生感动，活要见人，死要见尸，他便决定要下山找回二狗子。是给我留的呀，狗杂种，狗杂种。逼真情打。白万剑为了给女儿阿秀报仇，居然公然挑战中原第一高手谢烟客，只因几日前叮当将狗哥救走时刻意伪造成是谢烟客的手笔。在紫烟岛上，丁步三要求二狗在十天内打败雪山派的少掌门白万剑，不然自己就会亲手杀死他。他见狗哥傻傻笨笨，不想让孙女叮当嫁给一个笨蛋，所以才提出了这种不可能完成的要求。叮当为了保住情郎的小命，他把丁家的拳法禁术传授给了对方，而狗哥则凭着自己的赤子之心，三天内便学会了所有的招式。这日，雪山派的弟子在江中碰到了二狗的船只，几人冲上小船就要将二狗捉拿回去，但见二狗活学活用，用丁家十八路擒拿手制服对方，自此也暴露了行踪。另一边，石中玉在长乐帮的西北分舵作威作福，他又认识一个新的美女，名叫欢欢乐乐，但欢欢乐乐其实早已被展飞控制。展飞为了报仇，他设计把石中玉引到了客栈，准备在此地偷袭劫杀石中玉。你还知道我是展飞，为什么不喊人？我石破天要想杀你，用得着喊人吗？虽然上次被震断手骨的回忆历历在目，但夺妻之恨不共戴天，展飞冒死冲向对方，竟是被一掌打回。我完了。感到对方的内力竟如此微薄，展飞在惊喜之余杀心大起，但就在他要报仇之时，谢烟客来到此地救下了石中玉，他把石中玉当成了二狗子，命运让这一老一少又绑在了一起。在谢烟客看来，这二狗走火入魔后竟然变得聪明了，而在石中玉的眼里，这怪老头怎么动不动就骂人。狗杂种啊，你走火入魔没要了你的命，别的没学会，倒学会好色了。摩天崖上，仅凭一眼便能识破真假石中玉，他便是日后也能拥有绝世内功的大黄狗。石中玉在摩天崖上一待就是半个月，他每日都在想着要怎么逃出此地，而以石中玉灵活的脑子，他已猜到有一个和自己样貌极为酷似之人，这才让谢烟客等人产生了误会。这日，谢烟客带着石中玉到集市买菜，他们在酒楼竟是遇到了雪山派的人马。花万子见小贼想溜，拔剑挺身便向其冲去，而白万剑为了拦住谢烟客，则带着雪山派的人马与其展开了巷战。此时只见双方激动，雪山派的杂鱼小兵被谢烟客一锅端平，他作为武林老一辈中的散修，就连雪山掌门白自在都不一定是其对手，少掌门白万剑自是不敌。只见两人在博弈间，谢烟客踢飞对方宝剑并一掌击出，他弹射宝剑却是以剑柄相对小背，显然处处留有余地。又见他使出佛山无影脚连踹在白万剑的胸口，就在白万剑踉跄着倒退之时，一把纸扇却是帮他稳住了身形。姜是老的辣，摩天居士果然厉害。长乐帮所来的目的自然也是为了石中玉，白万剑半月前在长乐帮劫走了他们的帮主，此刻却是幸灾乐祸的说道，人是我劫走的，可是又被他带走了。前几个月被大夫领人上了摩天崖劫走了我的弟子，这怎么说？
此言倒是让被海石汗颜。三人中只有他知道有两个石中玉，但不管二狗也好，石中玉也罢，只要能找回来当帮主便行。此时只见长乐帮与雪山派共同联手，三方在巷道中激战，在一帮杂鱼小兵献计之后，被海石以当家绝技五行六合掌冲向对方，白万剑则紧随着拔剑凌空而上，二人左右夹击，意识到把谢烟客打得有些慌乱，他飞身想与两人拉开身位，被海石的纸扇却是步步紧逼，显然他在纸扇中注入了极大的内力。又见纸扇一路跟随，将谢烟客逼入险地，他转身踢回纸扇，已然开启终极大招，逼人停打。此招烟雾虽大，但伤害基本为零。谢烟客甩动两缕布匹掩护，飞来的布匹立时击倒了两行帮众，而他自己却是跳上高台骂道：“被海石，你好不要脸！老夫和你没完！”事后，花万子说到石中玉已经趁乱逃跑，几个弟子却说在江东一带看见了石中玉，他们所说的这人当然便是二狗。此时丁布三给他的十日之期将至，时间到后他便会亲手杀了二狗。丁当想尽办法让二狗逃跑，但每次都被丁布三找到。这日丁当趁爷爷没有注意，竟是把二狗踢飞到了另一艘船上，他用铁环拉住了想飞身的丁布三，而二狗所制的这艘船里竟然睡着一个大美人。什么人？你怎么？我来了。不，但见叮当一脚将狗哥踢飞，正巧落入驶过的小船舱内，不想这一脚却彻底断送了两人的缘分。在船舱上，叮当拉动铁环防止爷爷追杀二狗，看着小船驶远，丁布三气愤的捶胸顿足，此时的他一定不会想到下次再见到二狗时他已不再是其对手。船舱里，狗哥飞来时正巧钻入了被窝，这里面竟有着一老一少两大美女，他们便是雪山派掌门白自在的老婆以及孙女。二人之前修炼内功时走火入魔，此时浑身酥软无力，只能躺下。但可惜的是，狗哥先前被叮当点了穴道，还被其用绳子五花大绑，所以也只能与两人在这里继续躺着。夜里，丁不似泛舟来到此地，他是史婆婆的忠实粉丝，追求婆婆几十年却不得其任何回应，如今心爱的女神在眼前动弹不得，这个舔狗竟然只想着为其疗伤。你胆敢碰我一下，立即自尽。别，见女神的语气如同坚冰，丁不似只得拽起狗哥发泄，他要船家把船只驶向自己的小岛。史婆婆听罢却是宁死不从，此时狗哥出言阻拦，丁不似本想教训小子，却发现其脸上的伤疤竟是丁不三的绝技黑煞掌所致。他化掌为刀解开绳子，丁不三要杀的人他丁不似偏偏不杀，他在船舱试探少年的武功，见对方所使的招式如此熟悉，丁不似笑道：丁老三的擒拿法。只见两人四手相扣转至下盘，少年竟以一招之差力压自己，丁不似惊诧之余开始认真，但见少年此时越打越顺，在其拿手的基础上利用身体各部发起攻击，其中所含的内劲直至丁不似踩破船舱后才被卸去。丁不似感觉不可思议，而史婆婆见他吃瘪却是幸灾乐祸，她故意嘲讽丁不似，宁其又羞又怒，随即冲出船舱再次与狗哥交手。她见狗哥反复使用擒拿手的招式，于是改变了出招的思路，只用腿脚或是长拳出击，以此避开对方的近身手段。又见他翻身来到船舱之上，开始主攻对方的下盘，而狗哥无力拆招，也只得用起了蛮力。此时丁不似起身换位攻击对方后背，却是被一股磅礴的力道震得手掌发麻。哎，老伯伯，你这一掌打得我挺舒服的呀。在女神的面前颜面尽失，丁不似今天彻底和二狗杠上了，可哪想这个二狗说话却是更加气人。就算你赢了，咱不比了啊。丁不似在气愤之下来到船舱之外，他拿起船锚飞身就近来到河岸边上，既然狗哥指挥丁家的擒拿手，他便要教对方再学一套武功，好在女神的面前堂堂正正的打赢二狗。但让场中几人都没想到的是，不管丁不似教他如何繁琐的招式，二狗竟然都能很快的学会。在两人的对垒间，二狗凭借强横的内功再次击倒丁不似，史婆婆见状大笑，没想到竟然笑到岔了气，一时昏迷了过去。这位大哥，我奶奶她怎么了？二狗把阿秀扶起坐在床上，阿秀却没有把对方认作是石中玉，她让狗哥在婆婆的背后输送真气，在狗哥强悍的内力下，使婆婆的身子骨哪里遭受得住，竟是被其弄得喷出鲜血，只得先教二狗学会控制内力，然后将真气徐徐输入自己的体内。事后二狗把阿秀和婆婆移到了舱外，此时丁不似调息过后再次打来，他与狗哥交手数招，招招狠厉至极，使婆婆见对方以大欺小，便找借口让二狗来到自己的身边，他让二狗跟随丁不似的招式，但要在拳脚上注入内力，此法也果然好用，只见无论丁不似用怎样的招式都无法战胜二狗，反而是把他的拳法禁术交给了对方。丁不似耍赖，趁几人不注意，让船家把船驶到了自己的小岛。史婆婆乃是江湖上有头有脸的人物，去一个男子的家中待上数日，必然会让雪山派蒙羞。只见他毫无预兆，竟是带着阿秀跳入了湖中。二狗担心两人，也随之跳入了水里。小春，我他妈丁老四什么都会，怎么就不会游泳呢？旱鸭子，
小翠儿。事后，二狗将两人带到了紫烟岛上，为了躲避追踪，他们躲入了山洞之中。在山洞外，阿秀坚信狗哥不是那个人人喊打的石中玉，二狗心生感动，自此也恋上了阿秀。而在此时，雪山派的人马使船来到了小岛，丁氏双雄也陆续来到了此地，一场混战也即将爆发。史婆婆的心里万万没有想到，这个傻乎乎的二狗居然还是个剑修的天才。方才自己为他演示时，几十年的功力仅能让草木微动，而这个傻小子一出招，竟然就带有着如此强大的剑气。师父，你怎么了？史婆婆哪好意思说是被剑气震到。阿秀见此招霸道非常，为奶奶的成功欣然掉泪，同时还提醒二狗说道，你千万不要轻易对人使用。三人在几日前流亡到了这个小岛，二狗见雪山派的大票人马来到小岛搜查，便带着两人躲到了一处洞穴之中。史婆婆当日因为白自在的狂妄自大而离家出走，此番见自己竟然要为雪山派东躲西藏，关键是二狗还在他面前称赞雪山剑法如何的厉害，这让他的心里极为的恼火。雪山剑法不怎么样。史婆婆要二狗在他面前施展一下雪山剑法，只因二狗当日在草屋时，在远处观摩过雪山派的弟子们练剑，此时他拿着一根树枝开始比划，在旁人的面前些许羞涩，第一招便打得扭扭捏捏。这第一招就不对。在阿秀的鼓舞下，二狗抛弃杂念开始入定，只见他招招灵力毫不拖泥带水，竟是将雪山72路剑法耍得有模有样，这让一旁的史婆婆极为震惊。此时一个大胆的想法浮现在史婆婆的心头，她要创立一个全新的门派，并把这些年来苦心琢磨的金乌刀法传给二狗哥，而这个门派的名字就取之为金乌派，其中的寓意便是太阳出来后雪山就会化掉。师父，史婆婆的这套刀法为克制雪山剑法而生，更是弥补了其中很多的不足之处，但此功需要极大的内力来驱动。史婆婆由于先前受伤内力不足，二狗的赤子之心加上浑厚的真气，却正好让婆婆看到了金乌刀法的真正威力。另一边，雪山派的人马在小岛搜索数日，他们见丁氏双雄皆来到了小岛之上，大感在这小岛上必然有所端倪。这日，丁不四与白万剑等人在林中擦枪走火，史婆婆是白万剑的母亲，丁不四找不到史婆婆便找其儿子出气。这嘛，要问你娘去。白万剑知道对方是武林的前辈，为了不让师兄弟们白白送死，他选择与对方单独比试，但其也不是有勇无谋之人。只见双方激斗片刻，丁不四被他的腿法震飞数步，但就在丁不四要拿出腰间九节鞭时，白万剑却是开口说道，丁四叔，你用九节鞭法只是空手，你打不过我。作为与白自在平辈的丁不四，自然不好意思以大欺小。只见他改变思路，攻其下盘，以腿功的长处对抗对方的雪山剑法。狗哥与阿秀躲在树林里偷看，一时间模仿起二人的招式。但见丁不四再次吃瘪，不仅被对方险先打了个狗吃屎，就连裤腿都被其割开了一个大口子。承让。丁不四不服，又运起了身法类型的武功，想要以快招应对对方的巧剑。此时雪山派的杂鱼们出言嘲讽，丁不四大声怒喝，言至一半，丁不三却是飞身前来助阵。你站在这个地方分我的心神，分心和你说话。丁不四嘴上说着不需要帮助，但说到一半却是搞起偷袭，他不拿兵刃难以战胜白万剑，但此刻拿出武器又颇为的打脸。两人激斗片刻，丁不四分心之余被其伤到，丁老三气急，随即以二打一加入战圈。只见他撸起所来众人的宝剑，又将宝剑插成一个剑圈，扬言再敢向前踏入者杀无赦。雪山派一人不服，正欲上前却被一剑捅死。雪山派的剑法不怎么样，这剑杀人倒挺利索的。两方的战斗再也难以轻松收场，二人年轻时便是江湖中有名的混球，现在年长了又成了两个糟老头。而雪山派这边，除了白万剑，基本都是些杂鱼小兵，没几招的功夫，白万剑也被打倒在了地上。丁家兄弟本有一日杀人数不过三四之约，但此刻两人却是决定大开杀戒。要不多杀几个，下回也省事了。不能杀白师傅、不能杀人了。见到二狗飞身拦在对方身前，两个老头又惊又怒，但此时的他们一定没有想到，二狗在被史婆婆点拨后，现在已经是武林中最强的存在了。白师傅，老四，白师傅，刘老二出险妖人呢，这句话你倒说顺口了。但见白万剑不顾狗哥阻拦，拔剑冲向眼前的丁氏双雄，方才二狗在不三不四的手里就下了他，并和他组成两人小队与二老比试。本来丁氏双雄还对两个小辈些许留手，但此刻让丁老四没想到的是，他与二狗子才几日不见，不知道对方从哪里学来如此奇怪的武功，竟是把他踢得在空中旋转了3600度。老四用鞭子。此时丁不四拿出了当家绝技无常鞭法，面对这个小辈他已不再手下留情，但也没过几招的功夫，二狗却已然熟悉了他的出招路数。他用柴刀锁住对方的鞭子，
凭借蛮力竟再次将丁老四甩到一旁，解决了自己的对手。狗哥便开始恶心起了队友，他在白万剑的身边指指点点，剑不够尽兴，自己又冲上去对上了丁步三。只见他操使着金乌刀法，用柴刀力压丁步三的烟斗，随后旋转柴刀击向对方，而丁步三被其击退数步，不想还要接受一顿嘴炮攻击。四爷，你老的烟袋再抬高一点，就可以克制对方上步先手了。小兔崽子，用力教训我！几人再也受不了他了，本来是四个人的比试，结果他恶心了其中的三人，就连一旁的雪山派弟子都不由得纷纷面露鄙夷之色。而狗哥此时见三人狠招频出，他拦在几人之间挥刀横斩，一道恐怖的刀气霎时击出，三人也立时被迫分开。这小子内功真厉害呀，笨蛋，打不过就撤走。事后白万剑等人在原地疗伤，狗哥则给他们做起了后勤。白万剑心知二狗秉性纯良，虽然他与石中玉有八九分相似，但绝不是那个小淫贼。他本想感谢二狗方才的援救之恩，说到若不是他出手相助，雪山派十几个师兄弟肯定是要遭殃了，但没想刚问到二狗使用的刀法时，耿直的二狗竟如实说了出来，还说到他的刀法共有73招，招招都可以力压雪山剑法。招招都是我雪山派剑法的克星，口气也未免太大了吧。白万剑身为雪山派的少掌门，听到这样的话自然不服气，他问到二狗师承何门何派，却从没听说过金乌这个派别。而二狗又在旁边解释道，我师父说金乌就是太阳，这太阳一出雪就化了。白师父再也受不了了，不管此人到底是不是石中玉，他都决定今天要干死对方。另一边，丁家两兄弟在孙女的带领下找到了山洞。丁不四虽然非常喜欢史婆婆，但却对其彬彬有礼。在洞外等候半个时辰后，史婆婆拿着一把杀猪刀走到了洞外。小孙啊，这你们俩的事要成了，都用不着你们生小孩，这有现成的。而丁不四苦等史婆婆几十年，这几日闹腾的笑话无非就是想请对方到自己的山庄小住几日。言过片刻后，史婆婆已然泪目，但为了不让其误会，她趁兄弟两人在争吵时选择了离开此地。而在岛上和白万剑打得正欢的二狗，则又一次被人抛弃了。阿修，师父，这是狗哥拳打老丈人的成名之战。二狗本来不想与白师傅为敌，但刚才他说的大实话却让对方难以下台。此时他翻身站于白万剑肩头，白万剑顿感压力山大，只得用宝剑抵住对方的柴刀。一旁的雪山派弟子见状，说到这套刀法的创始人居心叵测，才会研究出一套专门克制雪山派的武功，却不想此功便是他们师父的老婆所创。此时只见场中的狗哥用力下压，白万剑立时原地劈叉，这千斤的下坠之力让他极为难受。而狗哥见自己下手过重，立时跳下卸力，嘴里歉意地说到这招不算。他虽然脑子不太聪明，但白万剑的心里却是清楚，少年所使的刀法当真是招招克制他家的雪山剑法。想到这里，白万剑旋转起身，一记重剑猛力劈于地面，所迸发的气劲立时便将狗哥击倒在地。哎，这招是雪山剑法吗？我怎么从来没有见过呢？哼，白万剑看出对方还没有足够的临战经验，只是将招式按部就班的剑招拆招，所以他才使出了雪山派的一记偏招。此刻见自己找回了颜面，白万剑借坡下马地说道，我念你今日解围之恩，我就不杀你。江湖哪有那么多的打打杀杀，更多的却是人情世故，但他压的二狗怎会明白这个道理。只见他挠了挠头说道，白师傅，我想您这招好像也能破解。当着这么多弟子的面前挑衅，白万剑却不知他只是个爱说实话的孩子。此时他飞身再次冲向二狗，二狗则甩动柴刀萦绕于两人之间，双方激斗数招，白万剑再次施展方才的招式，二狗则柴刀点地，同样以内力相对，但见宝剑断裂，白万剑惊恐之下使出梅花六出，在二狗的身上打出了一记梅花印子。可别看此招伤害不大，却是糊弄住了二狗，他以为是白万剑对自己手下留情，抱拳致谢后便离开了此地。师兄，为什么不杀了他呀？他是不是石中玉你们都有眼，若真较真打起来，咱们都要死在这荒岛上，但愿此人不与我雪山派为敌呀。事后二狗为婆婆和阿秀摘了些草药，准备回去给二人清凉解暑，但当他回到山洞中时，此地早已人走虚空，他在岛上寻找半天不见人影，便知道自己再一次被抛下了。狗哥压根不想学习什么绝世神功，此刻他靠在洞中的草堆上发呆落泪，心里只想着那分别数年的大黄狗与母亲。在摩天崖下，石青夫妇来到此地寻找孩子。石青在山下耳听八方，感到崖上有动静，便与老婆来到了摩天崖上。只见阿黄孤零零的在此地盘坐，地上的馒头却早已硬如石块，显然谢烟客离开了很久。两人无奈之下走向阿黄，本想自嘲地问询一下孩子的下落，不料在阿黄的体内竟是迸发出了极强的内力。这狗身上这么热，难道这狗也有内功吗？
半月后，二狗来到了飞鱼帮的境内，不想此地竟是尸横遍野，听见几个凶汉赶来，二狗只以为是对手所为，随即便装死倒在地上。所来的人是飞鱼帮的死对头铁叉帮，见老对头竟然全军覆灭，几个杂鱼还在此地幸灾乐祸，但当他们看到侠客岛的死亡令牌时，一个个却是吓得腿脚发软。原来侠客岛每过十年便会到江湖中发帖，邀请各派的掌门前去侠客岛喝腊八粥。此番十年之期已到，许多门派都想尽了对策。一个铁叉派的硬汉说道，不想做个缩头乌龟，他要与侠客岛的使者硬刚。话至一半却是被队友直接捅死，而装死的狗哥也再次听到了铁叉帮的计划。这件事情牵连到本会数百名弟兄的性命，只要走漏半点风声，弟兄们都会和飞鱼帮一样。这个少年深夜在野外烧烤飘香十里，两个凶汉来到此地想要和他一起。啊，真香香。狗哥热情款待，邀请两人坐下吃烤兔肉，还说到兔兔的后腿虽然肥大，但肉质却不如前腿，于是便将前腿撕扯下来给了男子。哎，小兄弟啊，你良心很好啊。给。狗哥不知两人便是武林中让人闻风丧胆的侠客岛二使，但见他们拿起腰间的葫芦小酌一口，嘴里还说到好酒好酒，狗哥嘴馋便向一旁的胖子讨酒，不料此人竟如此吝啬，还说到葫芦里装的是毒药。你骗人，刚才我明明听着你说好酒。见胖子不再搭理，狗哥又来到瘦子的身边，却见瘦子将酒瓶直接放在了他的面前。狗哥拿起葫芦打开瓶盖，胖子赶忙上前阻拦，只因他不想让少年白白丢了小命。但让他没想到的是，少年体内竟有着强大的内力，而且丝毫不在他两人之下。我倒走眼了，哎，那你请喝吧。此人内力不弱。二使这葫芦里的酒乃是毒物所酿，而且药性奇猛，常人只需舌尖上势的数滴便足以致命。但见瞬息的时间不过，狗哥的浑身便开始阴寒彻骨，他走到火堆旁搓手烘烤，却还是觉得冷嗖嗖的。不让你喝吧，你偏喝。胖老头本来还略微得意，不想一旁的二狗开始盘膝打坐，竟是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化去了体内的寒气。而二使用此酒修炼内功，虽然他们的武功足以叱咤中土武林，但两人每日也只敢小酌一口。不料二狗此时拿起葫芦又喝过一大口后说道，我真想把它喝个干干净净。一旁的胖老头完全懵了，让他将瘦子的毒酒喝干净也无妨，而瘦子却说到胖子的毒酒更好，只因他见少年内功如此强横，喝过自己的寒冰酒后，若是再喝下胖子的烈火酒，其间的毒性可翻至数倍。哎，小小的年纪一身内功，可惜呀。狗哥觉得这两人古古怪怪，他拿起胖子的葫芦整了一大口，但刚过片刻却有一股热意突然袭来，他将浑身的衣物撕开散热，可还是难挡这周身的灼烧之气。随即他又开始盘膝打坐，这才将这浑身的热力尽数化掉。兄弟内力如此强劲呐，可将这两壶的酒一起喝干如何？狗哥哪好意思一人独饮，随即邀请两人一起喝酒吃肉，感觉自己喝了太多，他说到要去镇上再买一坛，可镇上哪里又能买到两人的毒酒。此时的二狗些许有了一些醉意，他一口冰酒一口火酒交替，甚是妙哉。但在二使的眼里，这却是对两人深深的嘲讽。趁狗哥去拾捡柴火之际，胖子猥琐地说道，哎，吃点解药和他比比。说罢两人从怀里拿出解药服下，随后开始运功化解体内的酒毒。此时胖子对狗哥的身份来了兴趣，他抱拳问到狗哥的姓名，狗哥只说到自己无名无姓，又问到对方是何门何派，狗哥却说到自己是师承金乌派。天下门派我无所不知啊，怎么又出了个金乌派呢？金乌派在前几日才创立，二使自然不知，而对方的古怪言行和强大的内功却让两人提起了警惕。要知道武林中各门各派为了对付他们哥俩，可谓是阴招狠招，无所不用其极。两人借助尿遁来到野外商量，认为狗哥修炼的内功是为了专门克制两人，他们决定加大毒酒的剂量，宁可杀错不愿放过。本来二人可以服用整整半年的剂量，此番竟然全部加入了酒瓶中。事后二人回到火堆旁，却见狗哥此时已经醉意阑珊，他先后被亲友抛弃，此时觉得三人情投意合，竟要与侠客岛的两个使者结为异姓兄弟。兄弟先把这酒喝了。胖子要二狗喝了酒后再说，他可不想和一个死人结拜。此时只见狗哥端起两壶毒酒尽数饮下，随后借着酒意又走到江边之上，而两人则趁着这个空档赶紧打坐调息体内的余毒。刚才在狗哥的香腰下，他们已经喝了超过平时的剂量，忽闻一声哀忧传来，只见服用大量毒酒的狗哥已然毒发，他在地上疼得打滚，两人却笑笑，只因早有预料。见狗哥翻身而起，他们惊诧之下走向河边，却见狗哥随手的一拍，两块巨石竟是掉在他们的身前。此时狗哥浑身难受不已，两股磅礴的冰火真气在体内肆虐，只得运功将这真气宣泄而出。这强大的威力让二使竟是不敢寸进半步。又见狗哥开始在江边施展拳脚，在二使眼里，这却是他在死前的回光返照。快看，身中剧毒，临死之时如发疯的猛虎，小心！而狗哥此时浑身似乎有着使不完的力气，他将所有学过的剑法、拳法尽数施展，这让二使更加搞不清楚他的身份。
还有谢延哥，掌法。见狗哥犹如癫狂，而且离他们的距离竟然越来越近，两人运起内功，随时防备可能会冲过来的威胁。但见狗哥睁开上衣跳入江中，二人这才松了一口气。本以为对方必死无疑，不想转瞬之后，狗哥却是冲天而起，还飞身来到了两人的身旁。侠客岛二使涉足中土武林四十年，从来都是别人防着他们，怕着他们，如今还是第一次被别人如此威慑。此时狗哥已经化去了体内的真气，还未散去的余毒则是侵入了他的手心，形成了两个冰与火的标志。你内力奇绝，就是不大会运用，所以才成这个样子。刚才呀，我们真担心打人。两人本来对狗哥还带有防备，见二狗如此坦诚，却也有些惭愧。只见二狗拿过两人腰间的酒壶，到江中打过一些河水，随后又带着两人回到火堆旁结拜。在几人的相聊中，狗哥这才得知两人原来叫做张三和李四。日后有福同享，有难同当，若违此言，我就和这野兔子一样被人烤着吃了一样。次日一早，张三李四向狗二告别，不想狗哥闲人一个竟想跟着两人，他们可是要去为侠客岛办理正事，带着二狗自然不便。见二狗极为难缠，两人运起内力于双足之间，想要以身法之术甩开二狗，而狗哥又要让两位哥哥大吃一惊了。二位大哥，加快脚步。二位大哥，二位大哥。两个男子在洞穴的崖壁间虚空行走，这底下便是阴暗的万丈深渊，只见他们坦然自若，每走一步便会有一块石板自动顶上，把后面的狗哥看得目瞪口呆。说到两人可比丁氏双雄厉害多了。而待张三李四到达对岸之后，却见无数暗器朝着他们飞速袭来，在两人巧妙的身法走位之下，这些暗器竟是无一命中。此时又见路边的油灯无火自燃，在洞穴的深处，铁叉帮的众人纷纷开始排班布阵。谁是铁叉会总舵主？谁是？在张三李四的呼喊下，铁叉帮帮主尤德胜抱拳来见，用这样的阵仗迎接来客。铁叉帮的目的本就是防备侠客岛的二使，他见对方所来的却是三人，还以为是自己搞错了，便放话邀请对方前来。但见张三后腿一蹬，地上的软梯跨过崖壁来到狗哥身前，他也不含糊，立时间跨步轻功向着众人飞去。大哥二哥，张三李四在早上出发时本想甩开二狗，哪想二狗像个狗皮膏药似的竟然甩不掉。三人以身法之术日行百里，来到的地方正是当日二狗装死时窥听到的铁叉帮。他知道里面有埋伏，虽然很怕死，但看到两个哥哥义无反顾的前去，便仗义的说道要有难同当，这倒让张三李四对他刮目相看。但此时的他们一定没有想到，此行若不是二狗在场，两人在这铁叉帮里可就要巴比 Q 了。哎，兄弟倒也讲义气啊，远生于武林中无数成名的英雄豪杰。噗。在洞穴里，帮主尤德胜刚准备询问三人的来意，只见两块赏善罚恶令立时定在墙上，众人惊诧，但见尤德胜的态度却是极好，一边说到腊八节自己必定准时赶到，一边又让手下端来了三杯美酒。不必猜，这几杯美酒自然是下有了据点。尤总舵主，今天怎么有点害怕了？尤德胜被几人吓到手抖，只得强装镇定向几人劝酒，但见张三李四酒还未下肚，竟是先行虚弱的瘫软在了地上。一旁的尤帮主完全懵了，心想这侠客岛究竟是唱的哪一处？而张三李四之所以临场生变，只因昨夜他们与二狗吃烧烤时争勇斗狠喝下了过量的毒酒，早上几人高速行驶来到此地，酒驾之下这才出了大事。尤德胜观察片刻，终于确定了猜想，他以摔杯为号立即发起攻势，转瞬间一把三叉铁杵便插入了张三的怀中。二狗怒喝，竟立时拔出了哥哥身上的三叉，冲向人群与之在场中激动。此前狗哥虽然学会了数套名家的武功，可由于他的临战经验过少，与这些杂鱼小兵尚且还能对峙。尤德胜与狗哥交手几招后便发现了端倪，一掌击退狗哥，竟讥笑着说道：哈哈，原来是三脚猫功夫，跟师娘学的吧。尤德胜笑道：天助我也。他拿起三叉就要结果二狗的小命，二狗赤手对比，两人对峙一掌后，他转身躲过三叉，却见尤德胜竟是缓缓倒下，再也没有了气息。众人以为狗哥是暗算得逞，纷纷围上去要为帮主报仇，但见狗哥在人群中赤手对敌，他发现自己的掌力间竟然有着掌握生杀大权的魔力，随即他疯狂扇动左右双掌，掌风所过之处竟是寸草不生。而待这些杂鱼反应过来其中的危险时，他们的小命已然尽数被狗哥取走了。二狗不解，闻向自己的双掌却只有一股肃杀的腥臭味，他走向张三李四，在两人的指导下用内力为二人逼出了昨夜的据点。张三也为其解释了手中毒掌的由来：你内力深厚，将毒气淤积在双手，所以你掌风带有剧毒。
事后几人走出洞穴，两人心知和二狗在一起肯定还要倒霉，虽然用轻功甩不掉他，但以狗哥的脑子自然也不是什么难事。哎，你看那边谁来了？没。哎，但见狗哥将左手捆于腰间，面对两大绝世高手，他居然嚣张地说道，好了，咱们打吧，这就打不死你了。你冲虚道长还没出招便已身受内伤，就在昨日，狗哥在集市吃饼竟然再次遇到叮当，他当日险些被对方丢到江中，却不知叮当当时是为了救下他的性命，事后两人在湖边化解了误会，他们打闹一天早已饥肠辘辘，听到附近道观的打鸣声，两人来到山上的上清观讨食。哎，干什么的？狗哥说着要用银子交换两个馒头，不想守门道童的态度却是极差，路到这里又不是饭店，如若再来捣乱就会打断他们的狗腿，就是想买些吃的，好端端的我又何必打死你们呢？你说什么？担心自己的赌掌伤人，狗哥带着叮当暂时避让，可这附近又没有人家，叮当摸着肚皮说到今晚要夜访道观，却不想此地竟就是石青夫妇的师门，夜里二狗带着叮当躲在了神像背后，只见桌上几人为了一块烧饼在互相争斗，待两人定睛一看，这哪里是什么烧饼，赫然是侠客岛的赏善罚恶令牌，原来石青夫妇是上清观的外门弟子，他们得知侠客岛二使近日在他中原，便回到门派协助师门应对危机，但早在三日前，侠客岛二使便将令牌送到了上清观，石青夫妇为了保全师门，这才想要抢夺赏善罚恶令，而几人交手过后，石青大感天虚师兄的武功远胜自己数倍，他相信以天虚的武功即便到了侠客岛也可以全身而退，而在房里，狗哥在神像后听得一知半解，他以为是敏柔喜欢这个令牌，狗哥便决定把令牌偷到后送给对方。深夜，狗哥独自来到上清观的内院，不想正巧遇到了收纳令牌的道童，几人在院内激斗，狗哥无法控制掌心的剧毒，无意中将两个道童毒晕，而另外两人见状则选择了转身逃跑。我实在是不想害你啊，对不起啊。拿到令牌后，狗哥连夜奔走数十里，见到石青夫妇在野外搭起帐篷露营，他便在草堆上躺睡等候二人起来。次日一早，却见冲虚带着几个弟子也来到了此地，冲虚以为石青两人昨天没拿到令牌，心有不甘之下才返回上清观好抢。抢去就抢去嘛，为什么又下毒手害了两个师弟呢？石青夫妇一脸懵，但这个冲虚却是个急性子，言语间咄咄相逼，敏柔被师兄冤枉黯然掉下了眼泪，狗哥见状起身呵斥冲虚，说其不分青红皂白随意冤枉好人，还要冲虚向石青夫妇赔礼道歉。敏柔以为狗哥是石中玉，见儿子如此护短，心里暖意直流，他向二狗说到对方是长辈，要二狗先行向对方赔礼，而狗哥哪会在意这些繁文缛节，扑通跪地就要给对方连连磕头。冲虚见罢本想扶起狗哥，但头没磕完狗哥却非要硬磕，冲虚怒极却不想再交手间，竟被对方的内力震飞数米。好好，我可要领教了。说罢冲虚拔剑飞身便冲，狗哥担心赌掌伤人连连退让，危急时刻一个老者从半空缓缓而来，此人正是上清观掌门天虚道人。都是自己人，较量什么？对呀、啊，我要是打死你们就不好了。冲虚再也受不了了，拔剑便朝着狗哥刺来，而狗哥一直避让却不还手，直至被对方刺中肩头，他都只是木然地看着对方。你真的不屑和我动手吗？敏柔两人此时出面调解，可狗哥这个老实的孩子却只会说大实话，他看向自己的子青独掌，说到真的是出手便会打死人，所以他不还手也算是对冲虚的手下留情了。师兄，这小子太狂妄了，教训教训他。话已至此，石青心知此战是无法避免了，为保全孩子的小命，他高声说道，让二狗尽情还手，师伯只是想点拨他的武功，不会和一个小辈计较。而二狗得到两人的许可后，他高兴地来到旁边施展宝剑，却又忽然说道，哎，你可别用剑刺我啊，等我把刀捡起来再说。你当我是什么人呐？呸！冲虚被他恶心坏了，没想到更侮辱的事情还在后头，只见狗哥架起招式，却又看了看掌心，担心自己的赌掌伤人，他竟然解下腰带捆住了自己的左手，想要以单手对战对方。好了，这就太平无事了，咱们打吧，这就打不死你了。你冲虚再也受不了了，拔剑便冲向眼前的二狗，或许是之前被狗哥的嘴炮攻击伤到了要害，双方拼斗不过十招，他便被狗哥以肩膀再次撞飞，而狗哥也即将迎来他今天真正的战斗。果然英雄出少年，佩服，贫道不才，愿领教几招。诸位，都是自己人，较量什么？对呀、啊，我要是打死你们就不好了。仅凭一句话便让掌门与他立时开打，这便是二狗在竹林中的成名之战。但见此时天虚道长拔出手中宝剑，剑鞘在竹林中穿射，一道强大的剑气立时逼向二狗，二狗飞身而起，剑气所过之处皆是寸草不生，这也是自狗哥出道以来所面对过的最强剑客。
此时只见他操使金乌刀法，配合着拳脚抗力，一次次的临战经验让他竟与天虚道长见招拆招。敏柔以为狗哥是自己的孩子，眼神里充满了欣慰与柔情，看到狗子成长他极为的骄傲。而在场中与二狗对峙的天虚战至此时却惊恐地发现，这个狗子居然有着极强的剑术修为，但见他宝剑破竹悬于空中，待他翻身而下时已然用上了全部的实力。两人在林中以快打快，天虚找准机会攻其下盘，每每力压的对方一招半式，却被狗哥以强横的内力将其驳回。又见天虚转变思路，他以佛山无影脚向狗哥连串，左右反复横扫，就像秋风扫落叶。见狗哥避无可避，一旁的敏柔惊诧，但见狗哥竟以胸膛硬接此脚，两人在场中定格片刻，体内却是各自暗流涌动操纵内功。此时只见狗哥神色一冷，地上的落叶无风自动，他虎躯一震将天虚道人震开，天虚退至数米，直至踩过一棵青竹后才得以卸力。而此时的狗哥却进入了认真模式，他平素虽然傻傻笨笨大智若愚，但酣畅淋漓的战斗却让他已然入定。只见他耗子翻叉飞身逼向林中天虚，刀气所致天虚只得到身踏于青竹之上。二狗刀身一扬，碗口粗的青竹却立时炸裂，而天虚道长则挽手一转，斩破一竹，铩羽而归，犹若一骑回马长枪。狗哥见罢且打且退，他仰头避嫌挥刀数劈，立时化解危机。双方持续在场中激斗百招有余，面对越打越顺的狗哥，天虚却气力不济，逐渐以显颓势。此时狗哥翻身前踢逼退对方，他长刀点地附身前冲，直接开启破剑式，但见自己胜局已定，狗哥空中卸力转体，竟然再次使出最强横斩。阁下剑法精妙，在下佩服，就此罢手吧，不如大家交个朋友。刚才的刀气霸道非常，天虚自愧不如，而狗哥这句客套话给足了对方颜面，却是当日阿秀在紫烟岛上所教。阿秀说过江湖中人都比较好面子，让二狗与他人比武时需要留守半分，但二狗对天虚道长以阁下相称却是不对。敏柔在一旁指出，天虚也立时收剑开始借坡下马。在敏柔的指引下，二狗解开捆绑的左手向天虚作揖行礼。天虚两人得知他是石青夫妇的孩子，便开始了商业互捧。说到长江后浪推前浪，特别是狗子刚刚使出的最后一招，耍的那是甚为精妙。这招啊，是阿秀教我的。他说呀，人家要是打不过你，你就要处处留情。他还说啊，此言让天虚挨下了不少内伤，从今天起他便失去了笑容。狗哥却自觉委屈，说到早将双手捆住的话，也不至于毒伤他人。几人听罢这才反应过来，原来上清观的两人竟是被二狗所伤。随即双方再次剑拔弩张，敏柔关心孩子，他想让二狗趁乱逃跑，而狗哥想起当日给张三李四解毒时的场景，用同样的方法为两个道童解下了濒死的剧毒。醒了，醒了。既然恩怨已了，狗哥将赏善罚恶令还给了对方，却见天虚几人连理都不理他，与石青夫妇告辞后便离开了此地。事后狗哥再次向敏柔解释，他虽然能感受到对方眼神里作为父母的慈爱，但还是向其说道自己不是他们的孩子。石青将自己的外套送给狗哥，他从对方的言谈举止中产生了怀疑，自己的孩子石中玉可没有狗哥那么憨厚老实。原来在多年以前，敏柔在刚生下小儿子石中间后不久，石青的老情人梅芳姑便来抢走了孩子，他当着敏柔的面将其摔成了一坨巴巴，这是让夫妻两人时常担心，所以才在石中玉小的时候便把他送到了雪山派避难。当年梅芳姑在石中玉的屁股上留有一处疤痕，石青带着二狗到房里检查，不想二狗的屁股上竟然真的有一处伤疤。狗哥得知后陷入了魔怔，他再次开始怀疑起了人生，怀疑之前所有的回忆。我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孩子，这个老头便是当今天下剑法第一、武功第一、内功第一、暗器第一、打遍天下无敌手的雪山派掌门人白自在。白自在在雪山派里摆起擂鼓，他操使内功引动红绸在空中飞舞，见一旁的唢呐吹得不够大声，他又来到台前引动真气，将真气排向众人吹唢呐的口中。霎时间，只见几人的肚子被真气充盈得满满当当，连嘴里都难以再吐出半口气息。而待白自在收功停手之时，几人的唢呐空前响彻，足以证明他的内功有多强悍。白自在极为自负，他认为自己只要打败中原第一高手谢烟客，在这天底下便没有人能再与之抗衡。这日谢烟客为了寻找二狗来到凌霄城，白自在得知对方是来寻找石中玉，说到连自己的徒弟都在满武林寻找他。见谢烟客转身想走，白自在自然是不同意，当年他派徒弟下山寻找玄铁令，目的就是让对方来凌霄城和他打一场，此番谢烟客不请自来，那自然是不能轻松的离开。白掌门果然要做武林霸主吗？谢烟客心知此战避无可避，听白自在说还要荡平侠客岛，谢烟客哈哈大笑，随即转身落地开启绝招避真清掌。转瞬间，只见几个肋骨被真气引动悬停于空中，两人则在骨上开始比拼内力。不过嘛，由于避真清掌这个绝招从没赢过，片刻之后谢烟客便抽身飞离了凌霄城。看到大笑的白自在，风万里心知师父已然变得魔怔，他策马找到离去的谢烟客，
说到对方不应该故意输给自己的师父，这样捧杀只会是害了他，让他变得更加的狂妄自大。而谢烟客却说，风万里是雪山派唯一能看破自己心思的人，日后他必成大器，但如果一直被白自在束缚，此生将在无寸进。在雪山派里，风万里每日都要受到独臂倒立的惩罚，只因他便是石中玉当年在雪山派的师父。当日石中玉在雪山派闯下大祸，逃之夭夭。如今雪山派每过十日抓不到石中玉，风万里便会被多罚一炷香的时间。另一边，丁不四见长枪帮的帮主竟然找和尚帮他剃度出家，笑道不如自己来当他们的帮主，不料对方居然求之不得。而长枪帮自然是为了逃避侠客岛的死亡令牌。此时侠客岛使者重回中原的消息已经传开，武林中的各大门派可谓是丑态百出。金刀寨的寨主安凤日为了躲避侠客岛，便借着假死想要传位给管家，没想管家在暗中又把遗嘱改成了他儿子的名字，随即两人便在这灵堂里互相甩锅。金刀寨这么大的摊子，我怎么担当得起呀？事后丁氏双雄来到此地，论资排辈两人自然不用给安凤日吊唁，但武林中的各门各派都接到了赏善罚恶令，二人却是两手空空。丁不三见安琪顺位躲避这舵主之位，竟然说自己不是他爹的亲生儿子，随即便站上前来言道要不自己来当他们的舵主。不想金刀寨的众人听罢立时下跪，惹得丁三爷洋洋得意。但也正在此时，侠客岛二使却果真赶来，两人可没那么好骗。只见他们打出令牌，内功一震，但见棺材炸开，安凤日果然是以假死避难。事后不三不四追随张三李四来到野外，张三说到武林中人对令牌避之不及，两个老弟却是主动想要令牌，其实他们四人的年级相仿。张三念到两人不三不四无门无派，随即只发给了他们一枚令牌，两人怒极，在这野外互相争抢。数十年来侠客岛邀请各派赴约已有三次，但次次都没有兄弟二人的名字。两人越想越气，随即便在一个道士的指引下整出了一个天大的损招。他们去铁匠铺打了数十枚一模一样的铜牌，还说到要在武林中广发侠客令，让那些没被邀请但又想去的人圆了这个心愿。半月后，在江南一带，狗哥和石青夫妇来到客栈投宿。叮当在夜里带着事件找到了狗哥，两人带着狗哥偷摸着想跑回长乐帮，不想在途中竟然遇到了正在批发赏善罚恶令的丁不四。我跟你们说啊，别人想要还要不着呢，赏善罚恶二使算什么？这牌子我都给抢过来了。但见丁家老四在武林中批发起了侠客令，他不仅发牌子还要收银子，惹得一众武林人士气愤不已。而关东四侠恰巧也正在其中，几人乃是关外四大门派的掌门，见这个本地老居然如此欺负外地人，便来到这街道上与丁不四打起群架。此时只见几人激动，对方四人虽然与丁不四的实力差距不小，但众人合力之下却能与之互相拆招。狗哥和叮当在屋顶上观战，见丁不四出手太过狠厉，他又在旁边开启了嘴炮。哎，机关的小心，他看你脸红。几招下来，在狗哥的指导下，丁不四连连吃瘪，只得停下比试怒喝道，他奶奶的，哪个狗杂种多嘴多舌，突然认出我来了。狗哥这就纯属自作多情了。但见场中的比试继续，没了二狗的指导，局势再次向着四侠一边倒。见一个妹子被丁不四摔飞，狗哥立时飞身相救。而丁不四见二狗屡次破坏自己的好事，怒极之下直接挥舞长鞭，这也是二狗与丁不四的第二次交手。如今狗哥的临战经验越来越丰富，他且打且退的避气锋芒，还时不时的发动一波嘴炮攻击。四爷爷，你浑身都是破绽，你是不是先擦的汗呢？丁不四大怒，一把拽倒木架后再次向狗哥袭来。事件在一旁看得焦急，他让二狗拿起家伙抗敌，而狗哥则以赤手拽住对方的九节鞭。他借势起身与对方拳脚相交，见招拆招，待一个转身反打之时，方才的侠客令却是呼在了丁不四的脸上。四爷，不打了不打了，我一出手你就受伤了。丁不四再也受不了了，已经上头的他此时越打越乱，他的九节鞭再次被抓无法挣脱。而狗哥则一脸木然地说道，如果喜欢我放手便是。霎时间，丁不四向后倒翻跟头，他一脚踢向过来搀扶的狗哥，不想却是被其内功反震到了十米开外。四爷爷，你没事吧？你他妈是我四爷爷。此战一过，众人对狗哥拱手道谢，狗哥则用叮当教他的客套话还礼。几人得知叮当是他的未婚妻子，起哄着为两人组起酒局。酒桌上，狗哥说到自己与侠客岛二使乃结拜兄弟，让大家不要惧怕侠客令，不想气氛一下子却是变得微妙。辽东高山娘子在酒中下毒，被叮当一眼识破，他将银铃放入酒中，只见银铃呈现漆黑色。老妖婆，这怎么说？但见场面一度变得尴尬，狗哥竟然大口将毒酒吞于腹中，还傻笑着为大家打起了圆场。只因二狗的心里孤单已久，他不忍揭穿众人对他的热情。高山娘子见状，说到此事全乃自己个人的主意，还拔出匕首想要自刎。见罢，二狗自是阻拦，他说到明白众人的苦衷，大家以后还是朋友。众人也彻底被二狗的胸襟折服，纷纷跪下对其膜拜。请大侠就统领我关东四大门派当总舵主吧。夜里，二狗和叮当被众人迎进了洞房，房中闹腾不已，今晚最难过的恐怕就只有事件了。
而狗哥看着叮当漂亮的脸蛋，脑子里却想起了阿秀的模样。在酒店院子里，丁步三来到门外叫骂，他老弟白天被打伤，他便前来报仇。关东四侠听不下去了，出来与之理论，但就在他们要动手之时，狗哥却是出现阻止了众人。只见他操使内功打向几人之间，场中立时风云变色，这强大的内力让所有人为之震慑。丁步三见又是二狗子坏事，无奈只得灰溜溜的跑路。这回我烟瘾上来了，你们都在这等我啊，谁也不许走，等我抽完了烟儿再找你们算账。爷爷，大哥，二哥，多日不见，想死小弟了。被海石的心里万万没想到，这二狗离开长乐帮才短短几个月，不仅侠侣黑白双剑成了他的爹妈，就连武林中人闻风丧胆的侠客导师者竟然都成了他的好兄弟。就在两日前，二狗和关东四侠来到了长乐帮，被海石见替死鬼竟然主动回来，脸上露出了老父亲一般的笑容。本来他决定次日在长乐帮里大摆筵席，不料却是走漏了风声。石青夫妇及雪山派的人马不约而同来到此地，目的自然都是为了帮主石中玉。贝先生，我这孩儿年轻时浅，何德何能，怎能做贵帮之主？石青上来就是开门见山，要求长乐帮免去自己孩子的帮主之位，却见被海石笑道他们所来找的是石中玉，而长乐帮帮主的名字是叫石破天。此时场中只有被海石知道二狗的真实身份，但对方却认为他在糊弄众人。米柔说到自己的孩子绝不会看错，白万剑也附和着说此人绝对是石中玉。他就是烧成灰，我也认识他。见双方各执一词，被海石把问题问向狗哥，他知道狗哥是个老实人，不会撒谎，却没想到二狗这几个月闯荡武林，已然知道了些许人情世故。当日他见石青夫妇为儿子向老天虔诚跪拜，不忍伤害两人的心，于是便承认自己是石中玉，这倒让被海石尴尬在了原地。但也就在此时，两个诡异的笑声却从半空传来，俨然是张三李四来到了长乐帮。诸位都在等候侠客岛的铜牌邀请之宴，好得很呐。二狗见两个哥哥来到，赶忙作揖行礼。张三笑着说道，他这帮主是个假冒伪造。两人见这么多武林人士都在长乐帮，心想这倒是省下了很多事。很好啊，很好。看着我说很好什么意思啊？辽东高山娘子的脾气不太好，以为对方在调戏自己，拔出腰中飞镖立时甩出，却见张三同时甩出了赏善罚恶令，挡下空中飞镖后竟稳稳落在了高山手上。这牌子一沾手就是你答应了。什么？高山娘子一脸绝望，落魄地坐在了板凳上。但见此时张三顺身来到被海石身旁，他质问被海石让狗哥顶替帮主，两人千里迢迢从侠客岛来到中原发帖，若是发错了人，那当真是会闹下笑话。长乐帮真正的帮主倒是找到了，我们请真正的帮主下来好不好？好。此时只见李四挥手丢下一个布袋，而在布袋里的人正是石中玉。被海石见无法辩驳，一时之间慌乱不已，又见张三让二狗来到他的身边，真假石中玉也终于首次碰面。可此时二狗却落寞地回头看了看石青夫妇，他的心里知道这些原本不属于他的感情即将就要失去了。石中玉看到石青夫妇一脸乖张地跑过去求父母庇护，从他夸张的表现几人不难看出这便是先前的石中玉。但见白万剑等人还不肯相信，说到明明在狗哥的身上看到过伤疤，两人却也不解释，直接发功将真假石中玉的外衣掀掉，所露出的疤痕果然一模一样。原来当日被海石将狗哥带回长乐帮时，自作聪明的在二狗身上复制了同样的伤疤，这才闹下了如此多的误会。叮当在确认过自己的咬痕后，他的信念一下子崩塌了，他一巴掌呼在了狗哥的脸上，狗哥却关心他的手疼不疼。他曾经一直喜欢石中玉，但这段时间和狗哥的相处让他极为开心，此时他已经分不清自己的情感，于是伤心地离开了长乐帮。贝先生，我这孩儿是如何被你映射为贵帮帮主的？这位少年你们又是从何处寻找而来？听到石青的质问，被海石索性全部承认，但当年石中玉为了躲避雪山派的追捕，他是心甘情愿加入的长乐帮，而且这几年他在帮里作威作福，还奸淫了不少良家妇女，帮中兄弟碍于他是帮主的身份都对他一忍再忍。此时只见石中玉破罐子一摔，拉着父母就要回老家，场中之人自然不同意，但见张三却在一旁发言，说到长乐帮这几年作恶太多，兄弟二人前来本是要来罚恶，不用发这铜牌，但碍于惯例还是先问道。石帮主，这铜牌你是接还是不接？石中玉听罢哪里敢接，被海石见状心里更是一团乱麻，面对侠客岛二使的质问，一向沉稳的被海石此时面如死灰。你们到底谁接牌？你们到底谁接？你们到底谁接？但见张三神色一冷，他运起内功暗流涌动，霎时间天地变色，没想此时二狗却走到了被海石的身边，说到如果自己可以化解长乐帮的危机，那自己接下铜牌便是。但有一说一，狗哥来到长乐帮后，帮中上下确实对他礼遇有加，他在被母亲抛弃后落得寂寞，被海石才是全剧中最为想着他念着他的人。愿奉石大侠为本帮帮主。哎，你们快起来，
见中原的第一大帮丑态百出，张三李四哈哈大笑，这些平时杀人放火的粗汉在面对生死前却不如一个初出武林的少年。张三问狗哥究竟何名何姓，二狗看了看石青夫妇，说着自己还是姓石吧。而石青看着狗哥身上的侠义之气，又看看自己的儿子，心中五味杂陈。在狗哥的感染下，关东四侠说到同气连枝，纷纷豪气的愿意接下铜牌。但就在混乱间，石中玉趁乱想要逃跑，好在白万剑早已洞悉，他在走廊处拦截了石中玉。此时石青赶来，如今真相已经大白，石青要带着石中玉去雪山派负荆请罪。狗哥心疼敏柔，来到两人的房间说要代替石中玉，但黑白双剑素来以侠义著称，石青不愿自欺欺人，便说到要让石中玉去接受惩罚。几日后，叮当来到了狗哥的房间，石中玉教唆叮当来找狗哥，让他假冒石中玉去凌霄城受罚。看着叮当楚楚可怜的模样，狗哥自然答应了下来。石中玉为防止二狗说话被他人认出，将一盒药品递给二狗，说到此药能让喉头肿大，到时候便说自己生病不能说话。委屈你了兄弟，叮当走。说罢石中玉转身离开。叮当看着狗哥老实的模样甚是不舍，眼中流下了无数泪水。在雪山派里，丁不四为寻找小翠来到此地，白兹在得知老婆原来还没死，心中一阵愕然，但又得知丁不四居然带着老婆去碧罗岛，大怒之下一掌便击伤了两人。此番白兹在一人战胜丁氏双雄，他的心里愈发的狂妄自大，最后居然进入了病态。听到弟子们说武当张三丰厉害，白兹在居然怒道，至于张三丰，哼，也是稀松平常，他要是出这掌，我就用这掌。师弟，此时的二狗与众人已在雪山派的路上，白兹在自诩武功天下第一，他即将迎来被狗哥打成白自闭的惨痛经历。前面就是凌霄城了。你小子从哪儿来啊？还能坚持多长时间？一炷香的时辰，我就会被你掐死了。你怎么不掐我啊？这是二狗子与白自闭的第一次相遇，只见两人还未比试，狗哥的嘴炮攻击便将其打出内伤。就在昨日，白万剑带着狗哥几人来到了雪山派，风万里款带着石青夫妇来到酒桌，而白万剑却是发现了雪山派里的异常。只见几个弟子被人打伤，抬上担架，众人还对掌门人的信息支支吾吾。事后，白万剑来到父亲白自在的房间，不想却是被人偷袭给直接迷晕。在另一边，石青夫妇和狗哥喝过对方的美酒后，同样也被迷药迷晕，情况诡异至极。而待狗哥醒来之时，他已被扣上镣铐，关在了牢房之中。有人吗？牢房的四面都是后墙，只有石壁下的一个洞口以做送饭之用。狗哥在牢房中苦等了一天，他找准机会抓住了送饭弟子的手臂，逼他拿出了牢房的钥匙。而等狗哥平安出来之后，他首先想到的是解救石青夫妇。听见送饭弟子说到石青夫妇早已下山，狗哥自然不信，见旁边还有一个牢房紧锁大门，他要送饭的弟子帮忙打开牢房。不想这个弟子听罢却极为恐慌，还说到里面关着的是一头猛兽，死活不给开门。无奈之下，狗哥将此人关在方才自己锁住的牢房，自己则拿着钥匙打开了这个神秘的牢门。只见里面乌漆嘛黑，才到门口便听到了一阵叫骂，而牢房内是锁关之人，正是雪山派的掌门人白自在。原来白自在先前患上了失心疯，竟然在门派里面滥杀同门，事后众人在其茶水里下药，这才将其困住。在牢房里，狗哥摸摸索索地走向白自在，不想对方竟然一把抓住他的脖颈。还能坚持多长时间？一炷香的时辰，我就会被你掐死了。白自在见二狗的内功还不错，一下子对他也来起了兴趣，他放下双手问其姓名，没想到此人竟说自己名叫二狗，还说到来这牢房里是要救自己出去。你救我啊？堂堂天下第一高手要一个阿猫阿狗营救，白自在自己都觉得可笑。但见狗哥要解开他的镣铐，白自在却说自己是自愿在此地进修，否则这个区区的牢房怎能关住他。而狗哥见这个老头脾气如此之大，说到一般武功真入化境之人应该没有脾气，照白自在这个情况。老爷爷，你就患了失心疯了？什么？狗哥走后，白自在陷入了沉思，此时他一定没想到这个少年几日后还会回来找他。雪山派里，阿秀和史婆婆回到了凌霄城，此时雪山派里发生了动乱，几个师叔辈的长老准备谋取帮主之位，史婆婆便带着阿秀回来平息动乱。看着许久不见的阿秀，狗哥的眼里写满了喜悦，却见史婆婆竟然开口说道，我把阿秀给你当老婆，你要不要啊？听罢狗哥满心欢喜，但如果他想娶阿秀，就必须得先帮助史婆婆平息雪山派的内乱。几人事后来到雪山派大厅，却见门内的几个派系却是发生了争斗，以廖长老为首的众人想要立即杀死白自在以除后顾之忧，而其他派系有些持有保守态度，有些则想要渔翁得利。众人越说越乱，一下子便在这大殿里拼杀了起来。但就在他们窝里斗时，一阵雪花却是将大门缓缓打开，一股强悍的内力将所有人的宝剑尽数打落，正是侠客岛的张三李四来到了雪山派。侠客岛赏善罚恶二使前来拜见。
廖长老先前发动叛乱，是想趁机夺取雪山派的掌门之位，如今见二使前来，这才想到还有侠客岛之事。见张三李四问道究竟谁是雪山派的掌门，几个叛乱的长老互相推脱，可谓是丑态百出。此时张三不耐烦了，提议让他们不如以武功决胜负，这样不出一个时辰便可以出结果。见几个长老给雪山派丢尽了脸，风万里说道就由自己来当这掌门，但见张三说到侠客岛不收残废之人，风万里无可奈何。此时使婆婆跳到了大殿中，二狗和阿秀见状也来到了殿里，但侠客岛二使可不管那么多，只要谁能打赢他今天就是雪山派的掌门。在张三的催促下，几大长老开始了比试，而几人此时也犹如演员上身，竟然一个个都演起了假戏。七师兄，我不是你的对手，手下留情。使婆婆看不下去了，为了不给雪山派蒙羞，她让狗哥去对战四大长老，还要他砍下几人的一只手臂。这是狗哥第二次拳打自己的老岳父，此时只见他冲天而起，以一把杀猪刀杀向对方手里的大宝剑，在拼斗数招后，白万剑被对方力压，一时间恼怒不已。而他之所以如此的气愤，只因这个混小子在不久前居然夺得了雪山派的掌门之位。原来先前白自在的嫡系皆被叛乱者扣押，四大长老便在大殿上争夺掌门之位，之后侠客岛二使来到凌霄城，几大长老的脸蛋竟是吓成了猪肝色。使婆婆见几人互相推脱，说到他们丢进雪山派的脸面，这才让二狗前去砍下几人的手臂。来吧，石柱玉，你就是得到天元传授，我也不能受辱于你。狗哥先前假扮石钟玉上山，雪山派的众人无法想象他怎会变得如此厉害，但见狗哥却是心软，只是割断了众人的护腕，那众人既然无力对战狗哥，又在使婆婆的强势下，只得承认这个新任的雪山派掌门。还有哪个不服啊？我不服。白万剑知道掌门会被邀请去侠客岛，但让轻薄自己闺女的小贼来做掌门，他是宁死都不同意。而使婆婆看着儿子被同门扣上了镣铐，孩子他爹还被别人关在了牢房，心中极为的愤怒。什么气寒西北，我看你是气死西北。被老娘如此嘲骂，白万剑也没有什么办法，只得找到场中的新任掌门出气。而二狗如今得知白万剑是阿秀的爹爹，他哪好意思拳打老丈人。不过当时婆婆说道，如果此战他打不过白万剑，那和阿秀的婚约就别再多想了，这才妥协着与对方出手。此时只见两人在场中激动，双方打得有来有回，几个招式的博弈间狗哥小占上风，却是凭借着内力这才压制了对方。白师傅，这就住手吧。臭小子，你内力远胜于我，但招数上我未必输给你。说罢白万剑弹起地上宝剑，随后以剑气驱动四剑向狗哥击射，就连张三都夸赞其剑法之高，但见狗哥在场中使出金乌刀法，张三惊诧，说到刀法却是极好。而在狗哥的认真模式下，白万剑的招式犹如石牛过海，根本无法处理，几招的功夫不过，狗哥便锁住了对方的右手，随后用劲将其宝剑震在了地上。弟弟大哥，你们俩打成平手，谁也没有赢谁。白万剑倒也不虚伪，说到二狗手下留情，这才没让自己出丑。而使婆婆担心儿子会造成心理阴影，和蔼地说到此套刀法乃自己所创，相当于他是败给了自己的娘亲，不必觉得丢人。事后使婆婆让二狗给老岳父磕头请罪，白万剑却是立时拒绝，说到此事容后再议。此番狗哥打败了雪山派的各路高手，照使婆婆的意思，他便是新任的雪山掌门。但就在二狗要接下赏善罚恶令之时，使婆婆却是一马当先将其拦住，还自己抢先拿过了令牌，想来是为了阿秀的幸福及雪山派的众人，他准备牺牲自己的性命。事后侠客岛二使离开，雪山派内则开始清算内乱。风万里向使婆婆求情，说到大家虽有争斗，但究其原因却是白自在患了病，在门中打伤打死了十多个弟子。使婆婆好奇问其原因，这才得知原来是当日丁不四对白自在胡说八道，说使婆婆在他的岛上小住了几日，这才让白自在的性情大变。之后几人来到地牢，众人见牢门的门锁已开，纷纷惊慌的后怕，却不想这些门锁都是狗哥早上锁开。而待狗哥打开石门带领众人进去后，一场大战又得即将开始了。好啊，你们都来了，我只用三分内力就足以威震武林。我只用了三分内力，你用了几分内力？爹，就算是两分力吧。我毙了你！白自在说道，只需用三分内力便可以称霸天下，却不知即将就要被狗哥无情打脸。他在这牢房中关了数日，使婆婆见老伴受到这种委屈，本来还心疼不已，却不想这白自在似乎得了臆想症，居然嚣张地说道：现在武林中人人奉我为尊，雪山派君临天下。使婆婆听罢立时变脸，没想到自己下山这几年来，白自在居然比以前更为的自大了。他叫来了身后的阿秀，本想用阿秀唤醒白自在，而白自在却是问向阿秀：阿秀啊，你说当今武林之中谁是天下第一？是爷爷。
听罢，白字在哈哈大笑，是婆婆则失望地退至人群。此时白万剑上前想给父亲解除镣铐，白自在却是不让，还说到自己随时可以震碎镣铐，他是心甘情愿在此地静养，如果以后武林中没人能打败自己，那他愿意永远在此地修行。雪山派掌门人是天下剑法第一，拳脚第一。见到老伴如此的自大，是婆婆受不了了，既然你白自在自诩天下第一，是婆婆便决定让二狗子给他上一课。而白自在见对方要一个黄口小儿和自己比试，只以为是他看不起自己，立时大怒，随即他要儿子给自己解开镣铐，立马开启了嘴炮攻击。即使是达摩张三丰在世，也不是我的对手，我只用三分内力就足以威震武林。说罢使婆婆将二狗推上前来，他让白自在和二狗比比内功，而白自在则说到这个小子怎配和自己比试，他只用一只手便可以将他打得翻三个跟头。阿秀听此担心狗哥，不想二狗却是说道，阿秀你放心，我不会伤害爷爷的。什么？这话伤害不大，但侮辱性极强，白自在大怒。但也就在此时，门派内的廖长老却是发起了叛乱，使婆婆带领弟子前去镇压。临走时，他和阿秀反复交代白自在，要他莫和狗哥以死相拼。你说什么呀？我不伤害他性命就是了吗？乖孙女儿，你放心，我教他几招够他一生受用的。此言一过，两人便开始了这场惊为天人的比试。只见他们先是比拼拳脚，二人见招拆招，事后又开始比拼内力，表面风轻云淡，实则体内却已涌动惊涛骇浪。半刻后，两人红光大现，而白自在却是说道，我只用了三分内力，你用了几分内力？爷爷就算是两分力吧。听罢白自在立时大怒，此时的他一定想不到，狗哥当年因为逆练少林的顶级内功，后来谢烟客又故意不教其调和之法，致使狗哥的体内阴阳二气错乱争锋。而在一次次的巧合与奇遇下，狗哥凭着自己的赤子之心竟然修炼成了一种全新的内功，此功当日被海石曾经评价，在每十万个人中有一个能学成已是奇迹。如今二狗与各派顶级高手交战已有数次，临战经验也越来越丰富，此时白自在也不得不停手称赞道，好小子，内力果然了得呀。嘿，爷爷功夫果然了得，比丁不四爷爷强得多了。听到二狗拿自己和丁不四比试，两人立时翻身继续开打。只见他们双脚环抱于石柱之上，随后又一起翻身来到场中。白自在以一招神刀鬼蝶三连环将狗哥踢飞，于是又在场中开始了自吹自擂，说到此招自己修炼已至化境，在武林中叱咤30年不曾有过敌手。我只能上侠客岛去找岛主算账了。爷爷请。没想到这小子嘴炮的功夫如此厉害，白自在飞身立时与其再次交手，两人在场中打得断时分金。白自在操使着小拳拳用力击在狗哥胸口，而他也即将迎来让自己自闭的经历。但见白自闭向狗哥胸口打响88-64拳，狗哥木然，白自在却反而打得咬牙切齿。此前他曾说过自己三分内力足可称霸武林，不想当真是被这个少年给装到了。牢门外，阿秀担心狗哥提前赶回此地，但带他来到石室后，只见祖孙两人面对环坐却是其乐融融。阿秀关心爷爷，走到旁边询问道，爷爷你的手怎么受伤了？狗哥说道，爷爷没有受伤，只是方才用力过猛没有唤起。白自在听罢一阵苦笑，待他举起小拳拳时却红肿的犹如电灯泡。你怎么把爷爷打成这个样子？狗哥心里委屈，白自在则主动说道，是自己打他才变成如此模样。阿秀怪责狗哥，说其为何不让爷爷。狗哥听罢立时下跪磕头认错，不想竟是伤到了爷爷的内心。什么天下内功第一，实在是大言不惭的鬼话。此言一出，方知白自在已然自闭。此时他转身念叨着要在此地静修，以后再也不想出去，全然忘记了先前阿秀离开时他所说的话。乖孙女儿，你放心，我教他几招够他一生受用的。阿秀见爷爷情绪如此低落，还说到这天下再无白自在，干脆让使婆婆就去找那丁不四算球了。两人听罢慌乱不已，狗哥上前喊道，爷爷，不想白自在却是说道，你是我爷爷，我是你孙子。雪山之下，叛乱的廖长老抓住了花万子，风万里恼怒，他与花姑娘情投意合，但见他左手凝聚内力，一个偌大的雪球瞬间凝结并被击出，花万子趁乱逃脱，风万里则挥袍继续出力，霎时间数个雪球向对方击来，但见廖长老飞身而起，在落地时他转身横斩击起一道雪墙之术，见雪球尽数被隔挡，风万里起身一头扎进雪地，他以土遁之术向对方快速逼近，只待他破雪而出之时，一个雪球却正中廖长老面门，雪山派叛徒廖长老醋。此事过后，众人来到大殿里论功行赏，虽然使婆婆和阿秀平安归来，但石中玉却死罪可免活罪难逃，按照门规当要砍去一臂，使婆婆自然知道在场中的是二狗，随即故意问道，石青米柔，此人是你们的儿子石中玉吗？那还有假，
见黑白双剑如此笃定，行刑弟子就要上来执法。此时阿秀赶来阻拦，在他的诉说下，众人这才恍然大悟，原来是狗哥为了报答石青夫妇，所以故意假扮成石中玉代为受罚。你总是为别人着想，可你有过为自己着想吗？你有过为我着想吗？此时花万子上前嘲讽，说到石青号称天下第一正直大侠，却用他人来代替自己的儿子受罚。狗哥上前解释，把事情的经过告知给了众人，却不想白自闭此事独自站在墙头。寒江孤影，江湖路人，他已然没有了逐鹿武林之心，便如同一个佝偻且没落的老者，而他的失心疯也彻底被狗哥治好了。此番雪山派已经接下了赏善罚恶令，史婆婆和白自在的夫妻关系也逐渐化冰。史婆婆说到要与白自在一同前去侠客岛，白自在自然不忍让老伴去死，点过其穴道后，他便拿着侠客令独自离去。事后狗哥为史婆婆解穴，史婆婆决定带着众人追寻白自在。他们从雪山派赶往江南需要经过一片荒漠，而在此地烧饼留一手也即将给众人带来一出好戏。跟着你啊，不用挨饿也不用挨渴。要不我怎么叫留一手呢？助他一臂之力。世人都知道狗哥的内力极为强悍，可在沙漠风暴的面前，不知他是否能够抵抗难关。就在不久前，众人从雪山派一路赶往江南，不想丁氏双雄这两个魂球竟在无意中挪动了戒备，致使他们全部走向了死亡之海。在大自然的强大力量下，任你武功再为高强也会被吹得东倒西歪。众人在沙暴中不仅要赶路，还要保护马车上的物资。此时只见两人被沙暴吹飞，狗哥立时飞身营救，他运用起内功成下坠之势，帮助两人稳住了站姿。史婆婆见罢，号召起大家使出了雪山派的内功立地金刚。不过嘛，号称死亡之海的沙漠风暴才刚刚开始，担心大家难以渡过难关，狗哥把一辆马车推到了沙暴风口，随即转身跳到了马车之上，竟是想以凡人之躯对抗自然之力。重流砥柱。在史婆婆的号召下，众人纷纷将内力传给了狗哥，霎时间天地变色，只见漫天的黄沙全部停在了狗哥身前，并且逐渐堆积得越来越高。但在大家的努力下，他们终于熬到了沙暴结束。此时阿秀抬头，他看向了狗哥的位置，却见风口处已然形成了一座山丘。阿秀担心不已，立时奔跑上前寻找对方，却见此时沙丘顶端爆裂开来，狗哥从中飞出，随后倒在了众人的面前。见他如此的虚弱，显然方才消耗了不少内力，但狗哥却不想休息，只因他看到不远处刘一手及女儿几人也遭到了沙暴的攻击。狗哥担心几人遇险，随即说道，都怪我功力不济，没能挡住飞沙所食。丁布三劝狗哥不要管那些普通人，狗哥却说道，会不会武功的都是人。于是他独自走向荒漠，让阿秀等人先走。半晌后，狗哥在沙堆中找到了众人，只见他操使着最后一点内力，一掌将几人震出沙堆，随后把水壶递给了大家。可此时的他已经非常虚弱了。众人醒来后，刘一手的女儿将水喂给了狗哥。爹，他醒了。刘一手说道，要报答这个少年，他要众人把狗哥抬出荒漠，可他们的干粮都已经被沙暴吹飞了，此时又累又饿没有力气。但见刘一手解开腰带，拿出当家手艺刘一手烧饼分散给了众人，众人高兴地吃过烧饼，这才抬着狗哥继续赶路。另一边，史婆婆几人终于走出了死亡之海，但由于方才他们的干粮也被吹飞，此时众人在这里又累又饿。本来雪山派可以放出信哥求救，但不想信哥却是被丁家兄弟给吃了。就在两帮人争论间，狗哥几人也来到了此地。这两个老家伙把咱们信哥给吃了。我没吃。没吃。你没吃。虽然大家走出了死亡之海，但没有口粮，他们还是得死在此地。此时狗哥看向刘一手的女儿，对方看向口袋却已没有多少吃食了。就在他们无奈间，只见刘一手笑呵呵地说道，兄弟们，去拔点草去，拔点草去。丫头，爹今儿就教你刘一手做无米之炊。各打七寸，八面来风。但见西北刘一手表演当家绝技，他们挑起麻袋左右捶打，而在这麻袋里赫然是方才众人帮忙拾捡的野草和观音土。此时刘一手的女儿将所剩不多的烧饼扔了过来，刘一手借助众人的力量继续捶打，担心烧饼太过干燥，他们又向麻袋撒了一盆清水。而为了保证烧饼的口感，刘一手的女儿向麻袋撒向了各种色彩的佐料，烧饼的香味吸引了附近的众人。他们虽然走出了死亡之海，但由于干粮丢失已无力行走。此时刘一手的烹饪也已进入了最后阶段，只见他将麻袋抛于空中，待其解开袋口之时，大量烧饼从其中飞涌而出。看罢众人目瞪口呆，刘一手的女儿将烧饼分食给了众人，
丁部三一开始还不敢吃，见丁不四大口吞食，自己吃过两口后随即说道，更香啊！狗哥先前毅然决定前去营救刘一手，如今刘一手却又救了大家的性命，可谓是一报还一报。而大家吃过了烧饼，恢复体力后，众人继续赶往江南。他们在南海码头终于找到了白自在。史婆婆本想让大伙给二狗和阿秀证婚，二狗却是拒绝，只因此行去侠客岛凶多吉少，他不想耽误阿秀的终身幸福。几日后，各大门派掌门如约来到南海码头，海面上侠客岛使者的大船也缓缓来到此地，但此次张三李四并没有在船上。白自在见船上之人在此吆五喝六，随即放声喊道，小子上来说话，腊八粥吓唬谁啊？白自在的胆子虽大，其余人等却是被吓到腿软。关东四侠本想冲上去与对方拼了，不想却被一招打飞到了数十米开外。如此的震慑，任谁都再也不敢造次。但见此时二使邀请狗哥先行上船，撑到他的两位哥哥与岛主大力推介他。史婆婆听罢却是拦在了二狗身前，她为了阿秀和二狗的幸福，想代替二狗前去侠客岛，可在二使的神功面前，她却丝毫没有办法。石帮主是二位岛主钦点的名，你请上船吧。至于其他的人嘛，只认牌不认人。听闻二使只认牌子，不论是谁都可以上船，狗哥将关东四侠的牌子都揽在了自己头上，还说到昔日他们认自己为总舵主，如今赴约侠客岛一事定当由自己来。而其他门派见状，纷纷下跪恳求狗哥做他们的掌门人，他一下子便成为了48个门派的总舵主。爷爷，你把铜牌给我吧。白自在心高气傲，说到自己苦等侠客岛之约30年，自然不愿意让狗哥代为接牌。侠客岛二使本来还拦住了狗哥，言明这牌子是发给众人的，却见狗哥说自己是侠客岛岛主钦点的客人，如果他们不承认自己这个总舵主，那他就是死也不上船。听罢二使无奈，只得载着祖孙二人前往侠客岛。在码头之上，各个门派的帮众并没有走，想着大家伙许久不见，如今劫后逢生，自当是要大醉一番。他们从白天一直喝到了黑夜。刘一手带着女儿在此地做起了生意，一盘炒菜卖2两银子，一夜之间便赚得盆满钵满。但让众人万万没想到的是，就在他们高兴一夜过后，张三李四却操使着大船又来到了此地。但见此时张三来到岸边念起了名单，各大门派掌门丑态百出，很多人都是被拖着才上了大船。金刀寨安凤日见状本想逃跑，却被张三一个令牌秒杀在了原地。大家见此再也不敢有所异议，随即听到点名之人则乖乖地走上大船。在侠客岛上，狗哥到达此地后好吃好睡，白自在却终日疑神疑鬼。他趁夜里在侠客岛上探查情况，让他再次自闭的事情也即将发生。老婆，你的武功不错呀。你这武功也不次于我呀。老婆，你的武功不错呀。在这熬粥的谁的武功都比我强。真的真的。白自在曾经说到要踏平侠客岛，没想到让他自闭的事情就要再次发生。此前他与二狗先行一步来到岛上，而张三李四却早已在此地恭迎狗哥。大哥二哥，我可想死你们了。见二狗能与赏善罚恶二使称兄道弟，白自在一时间惊诧不已。他上前问道，二人在岛上是个什么官衔，武功在岛上又是个什么水平。我们二位啊，是一般使者。张三笑道，如果说岛主是这岛上的皇帝，那他们两人的官衔就如同一个小小的县官，如果说到武功的话，二人更是只有三流的水平。哎呀，吓唬谁呀。白自在以为对方是在吹牛，还和狗哥自嘲地说道，如果当真是这样，那咱们只有去地府再见了。夜里两人回到房间，只见仆人送来了一盘烧饼和果子，狗哥嘴馋正欲拿起饼子啃食，只见白自在却立时阻止他，说道，防人之心不可无，侠客岛的人固然厉害，但30多年以来那么多高手殒命在此，想必是他们在食物中下有剧毒。随即他拿出了怀里的药品，说道，此乃天山雪莲和巨蟒鳞片配制的奇药，可解这天下之百毒。哎呀爷爷，你多虑了。狗哥说罢便大口吃饼，白自在虽是担心却也无可奈何。吃饱之后，狗哥在床上呼呼大睡，白自在却在房里来回踱步，心焦不已。听闻不远处的院子传来声响，他独自来到一处庭院之中，只见此地数十个汉子正在捣鼓药草，熬制的药水更是五颜六色。白自在惊奇之下拿起一旁的药草，发现居然都含有剧毒。此时一个壮汉过来拿药，他气愤之下抓住对方问道，这是熬腊八粥？对，我先把你熬了。老婆，你的武功不错呀。你这武功也不次于我呀。在这熬粥的谁的武功都比我强。闻言白自在再次自闭了，但还没等他怀疑人生，次日张三李四便把各大掌门也带到了侠客岛。众人寒暄过后皆是正襟危坐，一个个都在商量该会动手的暗号。此时只见侠客岛龙木两位岛主却是来到了大殿之上。龙木二岛主，坐下众弟子向各位嘉宾敬礼。
见到对方如此客气，而且张三李四竟然只排在人群的中间位置，众人惊诧，心想难怪侠客岛可以叱咤中原武林40年。此时龙木岛主发言，两人虽然深不可测，却是极为客气。只见他们抱拳致辞，说到今天是腊八，稍后会有水酒和腊八粥款待大家。而众英雄看着桌上的酒杯，任谁都不敢做着出头之鸟。但见龙木岛主先行干杯，白姿在早已服过了秘制的丹药，随即豪气地说道：“这可是娘们用的杯子，换大碗来。”见白姿在抢了自己的风头，丁不似吵着要拿酒坛干杯，而龙木岛主也极为客气，吩咐手下完成了两人的请求。但酒在手中后，两人却是犹豫了。此时龙木岛主说道要见狗哥，狗哥站起抱拳并直接干下了一杯。众人见罢，这才端起了眼前的美酒一饮而尽。那就上腊八粥吧。此言一落，两个孩童在店里高喊上腊八粥，只见两个黑色木桶被搬入了会场。这木桶里烟雾弥漫，显然里面的东西不是普通的米粥。又见他们运起内功，竟是将一碗碗腊八粥均匀地摆放在了众人的身前，能将内力运用到如此极致，显然二人的功力也是极为高深。完了完了，这俊俏的身手咱们打也白打，不如吃饱再打。此时这两个孩童在台上开始抱起了腊八粥的配方，只听其中的配料皆是剧毒之物，台下几人开始躁动不已。又见龙木岛主向众人解释，说到这是延年益寿的好物，于是两人便率先吃下了碗中的腊八粥。而狗哥看着眼前的美食，他的心里早已按耐不住了，不顾众人的相劝，便大口大口地吃了起来。白姿在当日被打到自闭，此番见自己的孙女婿有如此气魄，又开始了吹嘘：“好啊，我雪山派的孙女婿果然与众不同啊！”但见狗哥端起一碗腊八粥大口喝下，白姿在见罢哈哈大笑，他似乎又找回了昔日当天下第一时的感觉。吃下两口腊八粥后说道：“只有我和我的孙女婿敢喝这粥，别人哪有这个豪气呀！”闻言丁不似不舒服了，他拿起一碗腊八粥赌气干下，而丁不三则力挺兄弟顺势赶上。旁人见他们都喝下腊八粥，随即也选择了破罐子破摔，纷纷拿起腊八粥开始吃食。白姿在非常在乎名望，他将整碗粥喝干后自嘲着笑道：“是第二个喝这个腊八粥的人。”此时龙木岛主开始喝起第二碗粥，狗哥方才没吃饱，见旁边还有些人不愿喝，他便自告奋勇帮其接下。但见龙木岛主劝说，说到内功再高强之人也只能喝下三碗，否则便无法抗拒药力，将对自己有害无益。这时张三李四来到狗哥桌前，两人帮狗哥喝下两碗腊八粥。但吃完后，张三却对狗哥说道：“兄弟，我看这儿有些人呐，不喜欢这腊八粥的味儿，干脆你替他们都喝了吧。”狗哥的心里真是要栓 Q 啊。此时几人把粥都递给了狗哥，他一前一后喝了整整六碗，引得侠客岛众人纷纷上前观看。但见半晌过后，场中之人纷纷如同醉酒一般躺下，白姿在作为中原武林的第二，也在狗哥倒下之前晕倒了。二位岛主，他喝了六碗。次日一早，狗哥率先在洞内醒来，他见李四在旁边守护，问到其他的众人身在何处，但见李四并没有搭理，狗哥在药力之下再次晕睡。两日后，白姿再也醒了过来，丁不似问到此处是否是阴曹地府，却见白姿在戏弄着说道：“是啊，阎王爷说了，那些夺人妻的人明天要下油锅。”事后龙木两位岛主来到了洞内，二人向众人歉意地说道：“服下腊八粥后便如同醉酒一般，只要被这洞内的清风吹过便会快速醒来。”众人不解侠客岛如此大费周章所是为何，龙木岛主便将他们再次带到了大殿，这才将侠客岛的秘密徐徐道来。原来在40年前，龙木两位岛主无意中发现了一张航海图，二人在数年后终于找到了地图中标记的小岛，也就是现在的侠客岛。在侠客岛上有着24个石室，每一个里面都刻有一段李白侠客行里面的诗句，相传在这些诗句中蕴含着一套惊天动地的神功，于是两位岛主便在此地修行，希望有朝一日可以破获其中的奥秘。我二人大喜之下，即按照秘诀所示修习武功。数年后，两人越练越歪，居然开始产生了不同的意见。两位岛主总以为是对方练错了，殊不知两人都没有练对，无奈之下，他们才在江湖中广招有才之士，希望可以解惑这套武学的秘密。既然如此，为什么要10年一次呢？见大家对侠客岛的目的抱有疑惑，两位岛主耐心向众人解释，每10年之期是因为岛上的断魂草10年开一次花，用它熬制的腊八粥对习武之人大有益处。而至于大家最为关心的侠客岛二使灭门一事，两位岛主却是不做过多的解释，只是将一沓账本分发给了众人，说到各门各派历年来所做的好事坏事都被记录，那些被侠客岛二使所灭的门派皆是大奸大恶的该杀之人。河北聂家拳并没有什么罪恶，你们却将他们全家都给杀了。见白自在还有意义，木岛主拿起一本账目轻甩过去，此间所用的武功令众人瞠目结舌。北化攻敌，摘叶伤人，这般手段发射暗器，何
人能放？白兹在看过账目后说道：“死无对证，又怎能证明账目的真假？”但见另一个岛主甩过一张信封，一张薄纸在虚空划空而过，众人再次惊讶。而白兹在看到对方与官府私通亲笔写下的字据，这才向大家证实了侠客岛的用意。而从此刻起，白兹在开始对侠客岛心服口服，说到自己雪山派与侠客岛的侠义相比所差甚远，自己有亏大宗师这个称号了。但见此时丁步三发起了灵魂拷问，再次问到了大家最为关心的话题：那为什么来到侠客岛的武林高手个个都被害死了，而且连尸骨都不给送回家乡？都说只要能破获李白侠客行的武功，便可无敌于天下，登羽化神七境界。不想狗哥他喵的竟然是个文盲，他见这石壁上的文字扭扭曲曲，竟然就像大悲老人那泥人上的罗汉伏魔功一般。但见他每个运筹之间掌风凌冽，呼啸的内力竟是将李四吸引了过来。二哥，我自从练了木偶身上的经络图之后，内力大增，可是从不像今天这般晋级，肚子里好像火烧一样。李四听罢惊诧不已，他也不做任何解释，因为他也整球不懂发生了什么。他听二狗说到可以从这些文字中习得一套剑法，不做多言，转身便离去。而就在昨日，这些武林中的大侠本来还在质问龙木岛主，说到为什么数十年来到侠客岛的高手皆是有来无回，是不是被侠客岛给迫害了。两个岛主听罢也不做回应，他们带着众人来到了岛内的石室，只见在石壁上竟然刻有诗仙李白的侠客行，这每一句诗里面都蕴藏着极深的武功秘诀。两位岛主无奈地说道，侠客岛本来是任由大家自由往来的，但凡是来过的人都白吃白喝，不愿再走，他们也没办法。听罢众人一片哗然，想着来了也是来了，不如就去这洞内探个究竟。事后众人随着两位岛主来到了洞内，但刚到此地众人便再次惊诧，只见这里有许多武林高手在研习武功，赫然就是几十年前离开中原的众位武林高手。你们都没死啊？啊，白自在，怎么现在才来啊？我还以为你死了，还大哭了一场。见昔日的老友活生生地站在眼前，众人也放下了心里的戒备。原来几十年前被侠客岛请走的高手都尚在人间，只是在这洞中研修高深的武学不愿离开。在好奇之下，今年刚到的众人也开始了观看石壁上的武功。这是李白侠客行的第一句，赵客漫无音，赵客十步杀一人，千里不留行，仅凭一句便让白自在惊骇万千，这便是侠客行中的最强武功。只见白自在刚比划出文字中所画的招式，却见旁人便提出了不同的意见。而就在他与人争论诗句之中的意思时，他已然被太玄经的玄妙吸引了进去。当然其他的众人也无法抵挡石壁上玄妙武功的诱惑，纷纷被这些诗句吸引。而这些诗句似乎有着魔力一般，众人只要开始钻研后，就会变得无比的偏执与执拗，再也听不进别人的意见。他们最终也会和龙木岛主一般，都朝着各自的方向一直钻研。在海岛岸边，狗哥想念阿秀，一直在眺望着中原的方向。张三李四来问道：“二狗准备几时回去？”二狗说道：“得等几个爷爷一起。”可此时他那几个爷爷哪还记得家乡的老婆孩子，看了几天武功过后便如同上瘾一般，一日不看心里就难受，已然变得魔怔起来了。该吃饭了。你才吃饭呢，走。事后狗哥做了一大桌好菜，没想到素来爱吃他烧菜的丁步三却是毫不领情。张三说道：“反正你闲着也是闲着，何不去石室中钻研一下其中的武功。”而二狗也按照自己先前看向石壁的方法，开始以他的理解解析着文字中所幻化出来的武学。但见二狗沉迷却不痴迷，其中的参悟往往能做到顶到极致。李四给他送来食物，狗哥却只说等几个爷爷学好就走。两个月后，狗哥来到此地叫爷爷前去吃饭，他说到阿秀与奶奶还在等着他们回去，不想白自在却已然废寝忘食，嘴里还说到时间还早不及回去。而此时的狗哥，他已经参悟了23个石室的武功，他无法理解几个爷爷为何如此痴迷，竟然连吃饭都顾不上了。胡说八道，着急什么呀？大殿里，张三李四看着桌上的饭菜，说到每天给大家准备这么多美食，却没人记得来按时吃饭，唯独狗哥一人每日准时到场，顿顿都不落下。这83天他吃了多少顿饭？249。哼。事后张三李四找到狗哥，说到这30年以来，上岛的武林高手足有几百人，但没一人能拒绝这些武学中的魅力，有些老者宁愿在此地作画都不愿离开。两人好奇狗哥没被这石室中的文字所迷，却见狗哥说道：“我可不像他们那样留恋这儿，我就差最后一个石室没看了，明天我准备去看看。”仅用3个月便参透23个石室的所有武功，张三李四被二狗的话语震惊到语塞。我就差最后一个石室没看了，明天我准备去看看。要知道这40多年来，在侠客岛的众多高手中，也只有龙木二岛主能参悟到最后一个石室，不想这个少年竟在短短数月就来到了这里。这里没什么图画，
没什么好看的了。狗哥发现在这里只有一些看不懂的蝌蚪文，便抱拳作揖，准备向二人请辞。他本准备先回到中原给大伙报个平安，却见两位岛主已经入定，不予回应。好奇之下，狗哥再次看向了石壁上的蝌蚪文，但见这万千金字犹如活物一般，在他的脑海中幻化成一条条金色蝌蚪。此时这些蝌蚪飞身来到狗哥的周遭，竟然一颗颗打入他体内的各个穴道。两个岛主见罢惊诧不已，他们在此地苦缠数十年，还是第一次感受到这石室中的异动。而就在他们疑惑狗哥难道年纪轻轻就懂得蝌蚪文时，狗哥却是回身客气地说道：我是不是打扰二位岛主了？那我就不看了。你不用走，就在这里看吧。事后二狗在两人旁边啃着鸡腿继续观看。由于他拥有着一颗赤子之心，很快便打开了新世界的大门。此时他的丹田在无意中运起了小周天，一阵罡气从体内散发并弥漫了整个洞穴。两个岛主人都看傻了，数十年来的钻研对于二人来说，能破解此间文字的秘密已然成为了他们的执念。此时两人眼神红润，只见他们手拉手肩并肩，口里念着李白的侠客行，缓步走到了狗哥的身后。而待他们念起诗句后，狗哥再也无法压抑体内蓬勃的内力，他大声怒吼，试图将内力卸去，却见此生竟是引动了天雷。又见他在洞中开始施展拳脚，将先前学过的各路剑法、拳法、刀法尽数一一施展。龙木岛主见二狗参透了自己毕生追寻的武学，两人便操使意念带着狗哥来到一处剑冢比试。但见二狗手握大宝剑，一记横斩，万千剑刃立时陨落，竟是将二人强行带到了一处星河之中。此时三人在此地见招拆招，由于他们所用的都是侠客行之间的武功招式，所以他们的出招路数都极为的相似。只见狗哥所用的内力已入化境，每一个招式夹杂的内力竟有着破碎虚空之威。可两个岛主却也不是阿猫阿狗之辈，几人以快打快，在此间虚空对垒百招有余。但毕竟狗哥是通天了全部的侠客行，此时习得太玄经的他，终于还是以绝对的压制力战胜了两位岛主。而两位岛主见狗哥沐浴光晕缓缓落下，他们皆是开怀大笑，但行动间却已显佝偻之势。你帮我们破解了多年的疑团，我们兄弟二人表示感谢了。两人花费一生的精力研习太玄经，在暮年之时被人破获，自然是十分高兴。龙木岛主说石壁上的文字他们研究了几十年，却只参透了其中的一层，两人希望狗哥不吝赐教，理解两人心中的疑惑。但任两人万万没想到的是，狗哥研习文字的方法和他们却大不一样，他甚至连字都不认识。这个小蝌蚪到太和穴又跳一下，几乎跳进我身体的所有穴位之中了。两人听罢豁然开朗，原来他们研习了几十年，竟然连其中的一层都没能够参破。此功就如同狗哥当日所习得的罗汉伏魔功一般，不仅要练习者有一颗赤子之心，还得心无杂念，无欲无求。岛上的人越想参透其中的奥妙，却是被其中的执念影响，越不能习得。幸亏你不识字啊，让我兄弟死得瞑目。狗哥听不懂二老所说的话，见他们些许有些落寞，便说道要把自己的理解尽数交给两人。但见此时石壁炸裂，狗哥作为那个天选之人，方才习得武功时内劲迸发，这个山洞坍塌也只是迟早的事。而如今两个岛主心愿已了，再无残念可以支持他们的油尽灯枯，他们召集众人回到大殿，说到火山要爆发了，让他们赶紧回去中原。不想这些武林中的大侠们连老婆孩子都不要，誓死都不愿离开侠客岛。岛主，我刚静下心来参悟第一式，我不走。我三哥不走，我当弟弟的怎么能走？我不走。你回去告诉你奶奶，我愿意终老此地，让他到侠客岛来看我。曾经令人闻风丧胆的侠客岛，如今竟然让这些武林中的大侠们乐不思蜀。方才龙木岛主说到这个岛屿就要火山爆发，让大家赶快回去中原，不想这些大侠们老婆孩子都不要了，竟然还要在此地研习武功。无奈之下，龙木岛主说到由于地震的影响，石壁上的武功已经被毁掉了。众人听罢纷纷赶往石室，但见石室上的武功皆被破坏，而且明显就是人为所毁。大家本来想找两个岛主要个说法，不想回到大殿之时，龙木岛主却已然圆寂。岛主，岛主。张三说到龙木岛主心愿已了，二人早已油尽灯枯，是凭着一分执念苟活至今，如今他们对这人世间也再无任何留恋，这便在此地作画先舍。而狗哥看到二老的躯体潸然落泪，他虽与两人接触不多，却把他们视作成了再造恩师。此时张三又说道，龙木岛主在死前要大家速速离开侠客岛，至于先前大家拿到的赏善罚恶令，如果当门派遇到什么危机时，可以凭着令牌来南海渔村寻找他们，他们定会立住其一臂之力。我对这儿着迷了，我不走。对，我不走。张三没想到大家居然会如此留恋这里，就连火山要爆发了都不怕。白子再让二狗回去给史婆婆传话，说到自己要老死在这里，如果想他了，就让他带着阿秀来侠客岛。张三听罢面色一冷，最终还是说出了让大家自闭的话：侠客岛的每位小厮都比各位武功高强，难道非让我绑架你们上船不成吗？此言一出，众人无奈只得上船。临别前，张三李四将冰火酒壶送给了二狗，
在大船缓缓离开的过程中，众位武林人士面露不舍之情，即便看到了火山爆发的景象，几人竟都还想再回去一睹神功。在长乐帮里，被海石这个大聪明终于练就了一经神功。此前他认为武林中各大门派的高手都被侠客岛抓走，他便让手下伪装成侠客岛二使，把一些武林中的小门小派全部召集到东海，只要能把这些门派的掌门尽数杀死，那长乐帮便可以以反制侠客岛为名，从而笼络天下所有的门派，成为武林中唯一的霸主。早晚也是喝，来喝，来喝。邱堂主把带有剧毒的稀饭给大家喝下，这些大聪明们竟然没有半点防备，众人喝过粥后便纷纷晕在了原地。邱堂主本想用炸药把这些阿猫阿狗全部炸死，事件得知他们的计划后，他反水准备挟持邱堂主，但由于事件不会武功，他哪里是邱堂主的对手，在与邱堂主的争执间，事件与其争斗跳入江中，最后落了个同归于尽的下场。而船上昏迷的众位武林人士则在谢烟客的及时赶到下幸免于难，碧真亲长也终于立下了一次大功。数日后，三月初八约定之期将至，当初是婆婆和阿秀立下誓言，如若三月初八没等到大家回来，两人则会选择跳海殉情。如今狗哥他们的大船虽已在返程的路上，但一算时间，三月初八却正巧便是这几日。糟糕，我在侠客岛误了时辰。狗哥听罢吓坏了，他在船上大声怒喊，见船只的航行速度太慢，狗哥打下船上的桅杆便开启了一怒渡海。但见此人跨步虚空行走，其间内力迸发，会场中的众人被这强大内力震慑摇摇晃晃，却见被海石运起不动如山，周遭绿芒乍现，赫然是他最新练成的一经神功。而能让被海石如此重视，所来之人便是中原第一高手谢烟客。此时只见谢烟客加快脚步，他操使着绝顶轻功穿梭于人群之间，凡是被他气境所侵之人皆是封锁穴道，上百人被定格在此无一例外，能在瞬息间制住场中百人。被海石见罢却是神色一冷，如果说先前他还有一丝畏惧谢烟客，此番神功大成的他竟是嚣张地说道，咱俩几次交手都未分胜负，被某如鲠在喉，今天我要一吐为快。话音一落，被海石操使纸扇，其间骷髅鬼影乍现，两人强横的内力在空中激射，谢烟客再次用出当家绝技碧真亲掌，被海石则神色一冷，祭出隐藏大招一只神功。但见两人的绝顶内力在场中持续激动，正好将被海石自拥武林至尊的牌匾映射，但拼至半刻后，谢烟客惊恐地发现自己蓝条都快要耗空了，对方却是一副游刃有余的模样，显然他还是无法打破碧真清掌必败的定律。这碧真清掌正给老夫的一金神功增添了三分力道。被海石说罢再次操纵纸扇，他挥手格挡着谢烟客的真气，一道绿芒却是霎时激出，只见地表被其引动炸裂，谢烟客冷汗直流，强行催功将地表缝合后，他再也难以抵挡被海石的霸道内功，竟是被海石一扇推至数米之远。好，被海石，算你狠，三年以后再见。谢烟客走后，被海石挥手解除众人穴道，此时的他变得愈发膨胀，自诩在这武林中已不再有他的敌手。但就在他准备挂上武林至尊的牌匾时，却见石青飞身来到此地，还把这牌匾一脚踏于脚下。他不配。见石青一人来到长乐帮，被海石完全没把他放在眼里，他飞身来到场中与之激斗，数十招不过便力压黑见石青，见石青转身飞走，被海石紧随而上。而白剑敏柔早已在指定地点恭候多时，三人在场中激战片刻，被海石此时虽是春风得意，却不知能将他打到自闭的狗哥正在赶往长乐帮的路上。在南海之滨，此前狗哥将内力汇于足尖一目渡海，他在阿秀和婆婆跳下悬崖时救下二人，这才化解了这场危机。白子在说到他们去侠客岛已有百日，他们是腊月初七登岛，算下日子来早已过了三月，为何两人会在今日选择跳海，却不想今年正是闰年，所以会有两个二月，这才让他们一直苦等到了今日。哎呀，真是润得好啊。事后一个凌霄城弟子来到此地传信，说到此前长乐帮为了独霸江湖的梦想，竟然率军攻打凌霄城，风万里和花姑娘还被其控在了地牢之中。而待几人紧急火燎地赶到凌霄城后，只见这地牢的大门竟被海石用内功融成了一团，白字在操使内功准备将其破开，却因为内功不够无法完成，但既然有狗哥在场，融化铁门自然不是什么问题。等几人进入地牢之后，狗哥见到花姑娘奄奄一息的模样，他的心中暗暗恨道，被海石不除，天理难容。住手！但见一道金光乍现，被海石惊诧，他凭借一经神功本可拿下双杀，不想从侠客岛归来的狗哥此时霸气登场，而且还挺身护在了黑白双剑的面前。看来喇叭洲
没有送你的命。狗哥说到要被海石回头是岸，被海石却撂下狠话直接开打，双方踏空而行，在场中错峰而过，随后又落地而下比起了拳脚。但见被海石操使纸扇极为狠烈，狗哥则用虚招试探，也不正面与之硬刚。此时他用着极为诡异的轻功辗转腾挪，见他在虚空中各种荒谬的走位，竟是把被海石给完全整懵了。这是什么功夫？我不懂，我只知道随心所欲。在会场之外，白自在带着一帮吃瓜群众来到此地，使婆婆担心二狗，正欲帮忙却是被老伴拦住，只因他深知以狗哥如今的武功已然是打遍天下再无敌手。此时二人交手已有数十招，狗哥也终于开启了认真模式，他右腿扫堂，连招一记虎爪掏心，被海石被一掌震退，却是立时发起暗器。但见几枚毒针被狗哥硬接，他还之比身的力道更胜对方不止一星半点，被海石再难掩饰心中的惊讶。他几个飞身带着狗哥来到了帮中禁地，随后又放话狠狠地说道：你如此苦苦相逼，我们只好一决雌雄了。说罢被海石运起内力，他此前虽知狗哥练就罗汉伏魔功，但一经神功大成的他却还是有着绝对的自信。此时只见被海石的眼眸燃起熊熊火焰，反观狗哥的眼里却是一片浩瀚汪洋。他们在这洞里持续对搏，随后又开始以意念拼斗，但见狗哥的神识化作小人钻入被海石眼里，几记破碎虚空的神功将被海石打得心服口服。他也是继威德先生白自在之后，再一个被狗哥打到自闭的绝顶高手。没想到被海石听狗哥说到心术不正，武功再高又有何用，他见少年如今眼神坚毅，已然不是当年在摩天崖上捡到的那个傻小子了。此时被海石面如死灰，自己穷极半生所追寻的名利及武学，在这浩瀚求知的世界里不过仿若沧海一粟罢了。只见他转身打开石门，随后缓缓走入洞穴，在曾经害死司徒老帮主的密洞里，被海石选择了将自己长埋。此事过后，武林中的各路好汉力挺狗哥，石青说到二狗得意双修，这武林至尊之位非他莫属。我赞成。在白自在的助攻下，场中之人群情激愤，狗哥说到习武之人如若不以造福苍生为己念，那还不如自废武功。但就在大家敲锣打鼓准备把武林至尊的牌匾颁发给他时，狗哥早已操使着轻功悄然离去。他本就对名利地位无欲无求，他从出山之后便只想找到母亲和阿黄。在江南的一处酒楼里，石中玉和叮当在此地谈起了恋爱。叮当自那日在长乐帮知道有两个二狗后，他再也没有真正的开心过。他觉得自己一直喜欢的是石中玉，但却一直难以忘记那个傻傻的二狗。事后石青夫妇找到了二狗，狗哥说到去摩天崖寻找谢烟客，说不定能找到他们儿子的线索。而两个真假石中玉也即将迎来他们的第二次相遇。狗杂种，自从你心智大开以后，你是越来越滑了。石青夫妇看着杀害儿子的凶手，没想到他竟然是狗哥的娘亲。娘，子不嫌母丑，狗不嫌家贫。狗哥因为思念母亲，他知道亲人分别时的痛苦。在此前他带着敏柔两人到摩天崖寻找石中玉，但见此处只有阿黄一狗在山顶独守，无奈几人只得来到山顶准备先取下黑白双剑。当日谢烟客把两人的宝剑打入山峰之上，这个高度当今武林中除了狗哥恐怕再无人能够取下。只见狗哥操使虚空八步飞于山巅，底下的石青见罢不由得啧啧称奇。事后夫妻两人为感谢狗哥，便带着他来到酒楼吃饭，不想在这里却是碰见了谢烟客。狗大众，你跑得倒快呀。看到多年不见的谢烟客，狗哥的心里极为高兴。石青夫妇听对方说着狗哥刚才明明在楼上，猜到谢烟客把石中玉和狗哥搞混淆了。两人来到楼上寻找，却见叮当和石中玉正巧便在此地。狗哥则向谢烟客解释了全部的缘由，从他当日练功走火入魔，到误打误撞做了长乐帮的帮主，最后莫名其妙被雪山派追杀，还和大家一起赶往了侠客岛。而谢烟客看着二狗真挚的眼神，这才相信了此事。当年狗哥拿到玄铁令一直没有求他，此番狗哥终于说出了自己的请求。谢伯伯，不要杀他。狗哥要谢烟客把石中玉带在身边，只要教他学好便可以放了他。石青夫妇听罢欣然接受，心甘情愿地看着儿子被对方强行带走。而方才谢烟客在临走时，他将梅芳姑的线索交给了石青夫妇，随即几人又一路找寻来到了熊耳山。但见此处风景格外的熟悉，狗哥这才反应过来，这里竟然是自己从小长大的地方。娘，娘。狗哥跑入屋里寻找娘亲，见饭桌上的碗碟温热，心知娘亲就在附近不远，他拿起菜刀准备为娘亲烹饪一顿美食，却没想在不远处石青夫妇竟和梅芳姑打了起来。三人本是师兄妹的关系，只因石青移情别恋上了敏柔，梅芳姑因爱生恨，这才发生了这一系列的事情。阿黄见主人被人围攻，他回到小屋寻找狗哥，待狗哥来到野外之时，梅芳姑已被刺穿肩膀倒在了地上。娘，娘，孩儿回来了。娘。敏柔夫妇见二狗叫对方娘亲，一下子也整球不懂期间的干系。其实我们都能猜到，狗哥便是石青夫妇当日被梅芳姑假意摔死的那个孩子。但见敏柔看了看狗哥与儿子酷似的样貌，却是对石青说道：莫非
这个小兄弟是你以他所生。胡说。为了自证清白，石青拔剑刺向梅芳姑，却被狗哥一指弹开。见石青当真要杀了自己，梅芳姑心如死灰，面对对方的质问，他死也不愿说出二狗的生父是谁，只是要二狗稍等自己片刻，自己却先行返回了小屋。事后阿黄叫唤狗哥，待狗哥跑入小屋之时，娘亲却选择了割腕自尽。此时只见梅芳姑褪去了脸上的人皮面具，阿秀看到她手上的手工纱，说到梅芳姑没有成过亲，她并不是狗哥的亲生母亲，她没结过婚，她不是你的娘。其实此时真相都已经非常明显，但石青夫妇的智商显然不在线上，面对刚找回母亲但又从此失去母亲的心痛，狗哥自此又陷入了自我怀疑，再一次怀疑自己从哪里来，自己到底又是谁。谁能告诉我，我是谁？我是谁？我是谁？